这个安分不简单，择偶标准一直很专一，要才貌双全，要乖巧可人，最重要的是希望对方喜欢他，不只是自己帅气出众的外表，更应该是自己这绝无仅有的有趣灵魂。为了找到这样的伴侣，被迫赚了学，毕竟原来学校里的人都倾倒于自己的颜值。为了凸显自己有趣的灵魂，还特意剪了个非主流发型，戴了款土气的黑色眼镜。结果转学第一天，他就被踹得自己一脚的同桌给吸引了。这同桌好不紧长得好看，白白嫩嫩像个小白兔，虽然看起来可能不太乖巧。 俗话说，计划赶不上变化，原则本身就是用来被打破的。两人从不打不相识，到蒋瑶当着全校师生的面喊出：“高三一班的尹彻同学，我喜欢你。”一如既往一心一意，默契和情愫就发生在朝夕相处的日常中。蒋瑶被连人带椅的踹翻在了地上，猛了足足一秒，踹翻他的新同桌仍坐在原位，问他是不是找死。班长出来打破沉默，告诉他尹彻有 alpha 应激症，说起尹彻这人，一中的全体老师和学生都有所耳闻。一是因为有钱。 在本市排得上榜的那种有钱，据说他爸是某著名律师事务所的老板，和市长都来往密切，家里坐拥无数豪宅，家具都是纯金打造。二是因为尹彻脾气古怪，患有 alpha 应激症，但凡有 alpha 敢碰他一下，就仿佛休眠火山爆发凶得很。大家私底下开玩笑喊他校霸。开学前夜住宿生要提前到校，蒋瑶好不容易收拾完行李，冲了个澡准备睡觉，这时隔壁传来一声巨响，像有人在用铁锤敲击顿物。普通学生宿舍绝对不会传来这种声音。 还带双重奏的，他穿上睡衣，戴上自己的伪装眼镜，礼貌的敲了敲隔壁的门：“同学你好，我是307的，能开下门吗？”里面终于安静下来，几秒后门往里打开，他看清来人就不想说话了，冤家路窄。他的新同桌站在他面前，个子比他稍矮一点，模样看起来挺乖，除了手里拿着把锯刀，真是特权阶级，他连个水果店带都不进来，人家还能带锯刀。尹彻看着他，眼神依旧冷漠，有事吗？敲门干嘛？ 在他不太正的三观里，贝特和欧梅格都是弱者。尹彻在他这儿已经从小白兔降级成了兔崽子。是你啊！上次抱歉，指了指他手里的锯刀，请问你这是？小时候被绑架，身上所有属性特征被毁。从那刻，他要的从来不是求生欲，而是求死欲。直到那个不知好歹的新同桌走进他的世界，指了指他手里的锯刀，请问你这是？宿舍只有我一个人，我在锯木头，你没常识吗？ 蒋瑶就没见过口气这么狂的贝塔，笑了笑也不打算客气了。不管你在聚什么，能不能麻烦你声音轻一点？我住隔壁被你吵得睡不着觉。尹彻只是皱了下眉，问很吵吗？为什么前两天没人来找我？蒋瑶想笑在心里腹诽，这么吵没人找上门来，你是真的不清楚自己在学校的样子吗？他想着，要是对方还那么拽，他不介意让这个贝塔领教下什么叫信息素压制。然而对方是个讲理的，不用了，我今晚不弄了，抱歉。蒋瑶有点意外，没见过这么孤僻的人。 第二天上课，数学课代表来收作业，蒋瑶找出数学练习册递给他，杨一乐点了点头，伸手去拿他的练习册，抽了下眉抽走。蒋瑶笑着打量杨同学：“你是欧梅的吧？”杨一乐小脸一红，刚说出一个我字，他那位半夜拿着锯刀的同桌用拳头砸了下桌子，像在泄愤又像在警告。蒋瑶很想问问他这个新同桌，脑子究竟有什么问题，动不动就发出噪音。尹彻让他别骚扰欧梅的。蒋瑶脾气也来了，我只是问他是不是而已。 我一个alpha搭讪欧梅的不是很正常吗？尹彻瞪着他，嘴里吐出轻浮。蒋瑶憋着一口气，按兵不动。尹彻同学，你说话一直就这样吗？一副欠揍样。教室里瞬间安静了。红梅人敢这么对校霸？尹彻攥紧了拳头，战斗一触即发。这时，班主任洪亮的声音传来，原本剑拔弩张的氛围只剩下嗡嗡嗡的绕梁余音。尹彻先扭过了头，表明休战。蒋瑶也舒找出来翻开。下课后，他慢悠悠的晃到食堂，看见排队的条条长龙时。 才想起来，现在没人给他打饭了。突然有点怀念原来的学校。正值食堂高峰期，他终于找到空位，走进了一看，对面却坐着他同桌。喝汤的尹彻抬头，眉毛拧起来：“你干嘛坐我这？”蒋瑶当他空气，对方却一直咄咄逼人。蒋瑶忍无可忍，摔了筷子：“这位子写你名字了，我不能坐。”老虎不发威，兔崽子都快骑到他头上了。尹彻的肩膀轻轻抖了下，似乎被他吓到了：“问你凶什么？”蒋瑶笑了。 这就叫凶了，我可比不上某位踹椅子砸桌子的凶。本以为新同桌是个香软小白兔，谁知刚来就被他踹翻在地上，吃个饭还冤家路窄的遇上，老虎不发威，兔崽子都快骑到他头上了。第一，我不知情，也对你道歉了。第二，杨一乐都没觉得我在骚扰他，你凭什么说我骚扰同学？现在我找个位子吃饭，你又质问我，我到底做错什么了？如果你对我有意见，就去跟老师提，把我换走，我很乐意。 他的脾气其实也没好到哪去，没什么耐心，连追欧梅格通常都是三分钟热度，更别提容忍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贝塔。尹彻沉默片刻，突然站起来：“我没质问你，平时没人坐我对面，算了。”
说完，他端着餐盘，头也不回的离开。蒋瑶追着他的背影望过去，突然有些懵，这大少爷是闹哪样？他吃完那顿没什么胃口的午饭，在校园里漫无目的的闲逛，熟悉熟悉新环境。突然，小树林内隐约传来人声，这是撞上表白现场了吗？他向来都是当主角，第一次当路人挺新鲜，于是朝小树林走近了些。这是我做的，比较粗糙，等明年尽量做个好点的给你，喜欢吗？蒋瑶在心里哇哦了一声，小兔崽子，原来也有喜欢的对象啊。尹彻面对着他的方位，没注意到他，视线全集中在眼前的人身上，微笑里掺杂着一丝显而易见的紧张。另一人则只有一个背影，是个男生，很高大，看起来像 Elf， 是挺粗糙的。我生日，你就送我这玩意儿？你知道我最想要什么生日礼物吗？我想让你搬出去住，看见你就烦。尹彻怔了怔，可是我已经住宿了呀。男生哼了声，周末你还不是得回家，学校里还不是得见到你，每天都在我眼前晃悠，生怕别人不知道我有你这么个哥哥吗？你的承诺在我这儿就是狗屁，别假惺惺的了，以后在学校里拜托离我远点，我就谢谢你了。尹彻咬着唇，把袋子收了回来，眼睛里不着熬出来的红血丝。男生说完转身往外走，他后退两步装作刚好路过，迎面看清了对方的正脸，和尹彻有五六分相似。他原地等了会儿，等到尹彻从小树林里出来，手里抱着那个大袋子，看见他立刻收紧手臂，满脸戒备。他笑了，紧张什么，我又不抢你熬夜去的木头房子。尹彻脸色一沉，你偷听，无耻。他发动言语攻击，你骂人一直都这么文绉绉的吗？连个脏字都不带也叫骂人？小蒋同学的流氓嘴欠肯定是和老爹蒋少演学的。他尹彻对发动言语攻击，你骂人一直都这么文绉绉的吗？连个脏字都不带也叫骂？你弟好歹还会说个狗屁呢。我说你这哥哥当的也太没尊严了吧，我第一次见到被嫌弃成这副样子的哥哥。尹彻黑着脸，你特么滚不滚？不错，终于掌握骂人的精髓了，不过不好意思，我没有妈，只有两个爸，这句话对我无效。尹彻咬牙忍了忍，还是没忍住，慌一声扔下袋子，一拳头招呼上来。他蹲下去看袋子里的东西，貌似巧合般恰好躲过了拳头。尹彻没砸中人，迅速蹲下来把袋子里的东西遮掩住，两根手指上贴着创可贴，手背上有几处不太显眼的淤青。蒋瑶问，做房子的时候弄伤的？你弟肯定看到了呀，这样都无动于衷，也太不是个东西了。友情建议收拾一顿吧。尹彻迟疑了下，你懂什么，我弟他很好，这样还叫好？如果我妹敢对我这么大吼小叫，那我就……尹彻看他的眼神突然凌厉，仿佛已经把他当成了虐童犯。你就怎样？我就断了他的零花钱，不给他买漂亮小裙子，不带他去看新出的动画片，不然你以为呢？尹彻一愣，抿了抿唇，忍不住轻笑了声。他刚刚偷看时就觉得了，兔崽子笑起来比平时还好看，一双清澈的眼睛弯弯的，像清泉中倒映出的弯月，光看着大热天都觉得清凉。顺嘴就说了出来，有没有人夸过你笑起来很好看？多笑笑呗，别总是板着脸。尹彻显然不这么想，笑容立马一收，你连我都要骚扰吗？蒋瑶举起双手投降，冤枉，我只对 Omega 感兴趣，还得是漂亮的那种。尹彻怀疑的上下打量他一遍，我觉得漂亮的 Omega 可能看不上你。他却不以为然，伸出手，尹彻同学，我突然觉得你还挺善良的，做个朋友吧。你的狗屁弟弟不原谅你是他心胸狭窄，而我大人不计小人过，原谅你了。尹彻迟疑了下才反应过来，他话里的重点，转身就走。滚，你才狗屁。下了晚自习，蒋瑶抬头看见天上皎洁的月亮，突然有点想家。这时身后传来一道微冷的声音，你在看什么？经过中午那段插曲，兔崽子对他的态度似乎缓和了些，他昂头挺胸，学着班主任那抑扬顿挫的音调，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然而却换来对方的一句深井定。好吧，缓和大概是他单方面的臆想。本以为新同桌是个香软小白兔，谁知当来就被他踹翻在地上。他很想让这个贝特领教下什么叫信息素压制，下一秒却得知这个新同桌的秘密。月亮不知道是不是也被这番吟诗吓跑了，一转眼就躲到了乌云后边。他们前脚刚进宿舍，外边就轰隆一声巨响，炸了道惊雷。尹彻拿出钥匙往宿舍门孔里插，插了几次都没插准。蒋瑶看不下去了，你帕金森啊？一道白光突然打下，劈开了漆黑的夏日夜空与铺天雨幕，照亮了尹彻苍白的脸。他很确定地看到尹彻在白光亮起的时候全身剧烈地颤了颤，兔崽子居然怕闪电。他回到宿舍接到妹妹视频，妹妹是个可爱的 Omega， 外边的雨势不见减弱，时不时地劈下一道白亮的闪电，照得宿舍内惨白惨白。他问妹妹怕不怕打雷，然而妹妹却觉得这没什么好怕的，不就是声音大了点吗？有什么可怕的？是啊，有什么可怕的，连个柔弱的 Omega 都不怕，怎么那只兔崽子就那么怕呢？这时隔壁宿舍传来一声巨响，他挂了电话走出宿舍，走廊里静悄悄的，好像除了他没人听见那声巨响，又或者是见怪不怪了。
还没张嘴，尹彻先来了句抱歉，刚不小心把一个陶罐打破了，吵到你了。蒋瑶不可思议，又是木头又是陶罐的，尹少爷，你是不是锦衣玉食过惯了，在宿舍里体验原始人生活。尹彻转身关门谢客，关到一半遇到了阻力，蒋瑶冲他笑了笑，害怕吗？怕就说没什么丢脸的，谁都有怕的东西， Alpha 都有怕的，何况你只是个 Beta。 尹彻微愣，我不怕， Beta 怎么了？不比你们 Alpha 胆小？你这话倒是很像我爸的风格，哪天你去我家做客一定很聊得来。尹彻沉默了，他才意识到这话突兀了，两人认识不过一两天，早上还在吵架，晚上就这么贸然邀请对方去自己家，是有点奇怪。那什么，我在门口站半天，你不请我进去坐坐？尹彻说自己宿舍里很乱，蒋瑶表示没关系，我不介意。尹彻闻言松了手，他顺势推开门走进去，将地方不大的宿舍全貌尽收眼底。我说你是不是对乱字有什么误解？地上一尘不染，书架上的课本整整齐齐按各科摆放，书桌上醒目地放着一罐纸星星。这时窗外又落下一道闪电，蒋瑶看见面前人神色无异，搭在膝盖上的手却一下攥成了拳，很努力地在装镇定。本以为新同桌是个香软小白兔，谁知刚来就被他踹翻在地上。得知对方怕闪电，他贱兮兮地跑去想吓人家，结果看到对方的样子又舍不得下手，他拉了个椅子坐下，想找个人帮我抽背单词，愿意吗？亲爱的同桌。尹彻把那个前缀去掉，他问哪个前缀？尹彻说亲爱的。蒋瑶笑着应了声，尹彻平时连愿意跟他说话的人都很少遇到，更别说这么不要脸了。你出去，当心我揍你。蒋瑶一本正经地说，你怎么揍？不是有应激症吗？哦，我懂了， Alpha 不能碰你，你却可以碰 Alpha， 这也太双标了吧。尹彻皱眉纠结了一会儿，最终不情不愿地翻开单词书，人冷话不多，直接开始抽背。台灯光微暖，令人不自觉地沉浸专注于眼前事物，渐渐地忽略了外边的电闪雷鸣。窗外雨停的时候，蒋瑶伸了个懒腰，表示今晚就到这吧，我回去睡了。尹彻正咬着笔杆子皱眉沉思，听他这么一说抬起头问回去了。他脱口而出，不然呢？兔崽子，想留我过夜吗？尹彻第一次听他喊这个称呼，你骂我？蒋瑶张口就来，不是骂你，是觉得你可爱像小兔子，但叫小兔子太肉麻了，所以叫你兔崽子。尹彻将信将疑问，真的吗？他在心里腹诽，当然是假的。谁知尹彻闻言垂眼，睫毛头下长长的阴影抿了抿唇，说了句谢谢。蒋瑶有些摸不清头脑，还真信了？这么单纯的吗？回到自己宿舍，蒋瑶往床上一躺，轻舒一口气，难得照顾了一回贝塔。这只兔崽子虽然没出现时那么乖软，但好像也不像传闻中那么可怕，或许是这一晚缓和了他俩之间的关系。两个星期过去，两人都在起过正面冲突，日常小打小闹必不可免，有的时候一言不合动静闹大了，周围同学也会注意到，久而久之班里的人对蒋瑶的印象渐渐改观了。体育课的自由活动时间，蒋瑶想在操场边上找了个长椅坐，找了一圈发现只有尹彻坐着的长椅还有两个空位，张可犹豫着不敢过去，蒋瑶直接坐在了尹彻旁边，冲他招手，来呀、啊、张可，我同桌又不吃人。然而尹彻的脸色相当臭，你碰到我了？蒋瑶低头一看，两个人的校服边角碰在一起，他把校服下摆抽回来一厘米，难伺候，对同学一点都不友爱。尹彻皱眉让他坐过去点，别靠这么近。蒋瑶作势往他身上靠，不行，张可也要坐过来，再过去就坐不下了，你往你那边挪一挪，你不过去那只好我过来了。蒋瑶发现这只兔崽子虽然没出现时那么乖软，但好像也不像传闻中那么可怕，他故意非要和人家挤一个凳子。尹彻立刻站起，炸了毛一样，你有病。结果蒋瑶笑问，你有药？尹彻这种连骂人都没几个词的青铜选手，根本对不过他这个黄金段位，憋了半天最后一转身气闷的走了。张可在一旁看得目瞪口呆，不禁拍手鼓掌，你真是猛。蒋瑶许久没听过这个称呼了，倍感亲切，朝他招招手过来坐，其实他没那么可怕，只是个贝特，你们这么多人还怕被一个贝特欺负吗？张可说，他家有钱，而且还有个 Alpha 弟弟，万一他弟来替他哥报仇怎么办？蒋瑶闻言忍不住笑了，他弟不帮着你们一起欺负他就不错了。说起尹彻的弟弟，他有点好奇问，他弟叫什么？哪个年级的？我上次见过一面，长得还可以。张可瞪大眼，还可以？你口气不小啊。他弟就是咱学校鼎鼎大名的校草，三班的尹泽，你居然不知道？家里有钱，长得又帅，喜欢他的 Omega 能绕操场十圈。哦，原来是抢他 Omega 资源的那个情敌，还真不知道，挺有意思。一个是全校最受欢迎的学生，一个是全校最遭排挤的学生。午休时，蒋瑶去参观了学校社团招募，逛了几个社团的摊位，标语都挺吸引人，活动也都丰富多彩，但他偏偏想找个没活动的社团。夏末的午后，困意倦浓，尹彻坐在温暖的阳光下，视野被一片橙黄光斑迷了焦距，昏昏欲睡。忽然眼前一黑，被一片不知名的阴影挡住了光线。醒醒，兔崽子，有人来报名吗？他睁大眼看清了来人，
扫视了圈，没看到其他人，哪呢？没人，你骗我。蒋瑶撑着桌子冲他笑了笑，我不是人吗？尹彻一愣，你要报名吗？你知道这是什么社吗？这个社只有我一个人，没资金自己出钱，没活动比较无聊。蒋瑶闻言拿起笔，按着报名表，那正好，我就想找个这样的社团混水摸鱼。随即反应过来什么，问了句，不对啊，不满十个人就要废社，你这社团只有你一个人，怎么还能开下去？不会明天就没了吧？尹彻心里一紧，干嘛，你反悔了？谁说只有我一个人？还有个高三的社长，他身体不好休息了，我让家长去和校长说了说。蒋瑶恍然大悟，哦，差点忘了，尹少爷是特权阶级，失敬失敬。尹彻手上一用力，抽走了填好的报名表，冷冷说，既然你是新来的，那论资排辈，这一学期社团教室的清扫工作就交给你了。不愧是特级阶级，一个人还有专用教室，哪一间呢？尹彻抬手当空一指，朝着宿舍楼的方向看着他说，我宿舍306。蒋瑶为了制服这只兔崽子，开始了无下限的耍赖了。果然脸皮薄是追不到老婆的。周五放学，他按时参加新学校本学期第一次社团活动，颇为隆重的洗了个头，彻彻，我来睡觉，不是，我来上社团课了。尹彻黑着脸打开门，你能不能别总是乱喊？那你要我怎么喊？小彻彻，彻宝，尹弟弟，一个比一个羞耻。尹彻受不了他，赶紧拉开门让他进来。蒋瑶觉得他宿舍没什么可打扫的，真该让他去自己宿舍看看。尹彻说做完手工会有废料和垃圾，你清扫那个就行了。蒋瑶兴致缺缺，拿了把椅子准备坐下，那你坐吧，我在旁边看着，我不会。尹彻随手拿了包白色的东西扔给他，既然你入社了就要参与，先试试这个粘土。蒋瑶有些好奇问，粘土是什么？就是种材料，和橡皮泥差不多，你想捏什么就捏什么。捏橡皮泥，蒋瑶感觉自己仿佛回到三岁，不，他三岁时也不会玩这么 omega 的东西。他看尹彻坐在自己床上休息，问他，你不捏吗？尹彻居高临下的看着他，不了，这很不卑，难道这就很 alpha 吗？兔崽子，你等着。他扯下两坨白乎乎软绵绵的粘土，一大一小，放在手心里使劲揉搓成两个圆球，接着将球拼在一起，又搓了两根扁平的长条物装到小的圆球上，看像不像你？兔子。尹彻明白了，只要是通过他的手产生的东西都会惨不忍睹。兔子啊，然后呢？然后蒋瑶抬起手，啪的一声把那只刚做出来的兔子拍扁了，这就是你欺负我的下场。尹彻之前只是怀疑他脑子有点小问题，现在推翻了这个猜测，他的脑子应该是有大问题的。他忍不住发笑，神经病啊，你小学生吗？兔崽子，还是笑起来更好看。蒋瑶看得忍不住脸红了。社团课结束后，他回了东城和以前兄弟一起聚餐，兄弟问他最近咋样，本来想说聊一中的 Omega， 但想到那些新同学，脑子里率先蹦出来的却不是个 Omega， 聊聊我在一中的同桌一个 Beta， 还挺有意思。 Beta， 他姚哥眼里向来只有 Omega， 什么时候连 Beta 也能入眼了？赵成啥也不敢说也不敢问，只能顺着他问，哦，然后呢？蒋瑶想起尹彻就莫名心情舒畅，一开始以为是个狠角色，想吓唬吓唬他，后来发现凶起来也就那样，其实挺单纯一人，对他好点就把你当朋友了，还嘴硬不承认，每天逗逗他，看他臭脸我就高兴，他长得也好看，如果是个 Omega 我或许就追他了。曾经扬言要找香软 Omega 的校草，如今居然看上一个凶巴巴的 Beta， 这可颠覆了赵成的认知，他是彻底笑不出来了。姚哥，你要追个 Beta？ 蒋瑶无语，我是说如果他又不是 Omega， 不温柔听话也不能给我生崽，我追他干嘛？赵成拍拍胸脯，吓死我了，还以为你取向大变了，不过其实也没事，现在不是有那个技术吗？ Beta 或许也可以给你生崽。蒋瑶观念传统，他坚信生物书上说的 Leo 才是彼此身体和灵魂的最佳伴侣，所以他的对象必须是个 Omega。校运会马上就来了，班长到处拉人报名，不让过任何一个可以出力的 Alpha。 蒋瑶没办法，只能在报名表上随便挑了一个不太费力的项目。班长调侃，你一个 Alpha 就报个四乘以100接力。蒋瑶摊手表示无奈，班长，我不爱运动，开学的时候就说过了。忽然脑筋一动，鬼鬼祟祟的低下头说，不过我同桌他特别喜欢运动，不如您喊他也报一个。班长略微迟疑，问他肯吗？蒋瑶做出一个交给我的手势，转身朝同桌中气十足的喊了声，撤撤。尹彻背后一凉，摘下耳机缓缓转头，看见全班几十双眼睛都盯着他。蒋瑶对他说，撤撤，抱一个呗。教室里静得落针可闻，尹彻的脸色渐渐转白，拧紧了唇，滚。班长此刻很想开个赌局，压一压蒋瑶会以何种方式离世，而作死本人却毫无自觉，干嘛这么不乐意啊，我们俩的交情抱一个不行吗？尹彻脸更臭了，你有病，要脸吗？蒋瑶继续作死，怎么还扯到要不要脸了？抱一个又不是什么羞耻的事。他看尹彻很想出去，就过去将他的路完全堵死。你不抱，
我可要强行抱了呀！尹彻急了，以为他说的是拥抱，怒呲你打。蒋瑶冲他一笑，身体压过来。尹彻想像上次那样一脚踹开，可蒋瑶还没碰到他，不算触碰底线。他犹豫了一秒，眼睁睁地看着蒋瑶离自己越来越近。难道他要被一个 Alpha 抱了？在全班人面前，他很小心地说：“别抱我，我不行。”蒋瑶动作停顿了半秒，朝他做了个口型，傻瓜。随后拿了他水笔，那我去帮你报名了呀。尹彻愣了半天，反应过来之后，一脚踹开蒋瑶的椅子，低头疾步走出教室。晚自习的时候，他明显感觉对方欺压不对，传了个小纸条给他。小蒋同学的嘴欠程度，真的一点不亚于老爹蒋少爷，这不就惹得媳妇生气了？他传了个小纸条给同桌，尹彻打开了小纸条，看完揉成一团丢到一旁。蒋瑶不气馁，锲而不舍地继续写，陆陆续续扔了十几张过去，全部被揉成了皱巴巴的小纸团，堆在尹彻桌上，像座废品小山似的。课间休息铃一响，尹彻立刻起身走出教室。蒋瑶动作比他快，把他堵在了楼梯口。喂，我都道歉了，还不原谅我？尹彻冷冷地看着他，字太丑没看懂。我没生气，就觉得自己傻逼。蒋瑶松了口气，那就好。其实我也觉得你中午挺傻逼的，怎么会以为我要抱你？尹彻对了回去，你更傻逼，话都说不清楚，嘴巴怎么长的？是是是，我也傻逼，我是大傻逼，你是小傻逼，行了吧？尹彻看了他半天，终究忍不住笑了。神经病，谁要跟你一起当傻逼？蒋瑶想去搭他肩，手刚抬起来就想起兔崽子不让碰，只好又放下问，你干嘛去？要翻墙带我一个？尹彻让他滚，我一个人不容易被发现，你别来拖我后腿。Alpha 被一个 Beta 警告别拖我后腿，就像一个学霸被学渣警告考试别让我给你传答案，是对灵魂的沉重打击。他恍恍惚惚地回到了教室，就听到同学们在八卦聊天。张可神神秘秘地招他过去听，据说隔壁学校来了一个转学生，叫飞哥，天天骚扰 Omega， 已经被他们学校老师警告过了，再骚扰就退学。这人骚扰不了自己学校的，就开始打咱学校的主意了。蒋瑶回了自己座位，没把张可说的事往心里去。第二节晚自习铃声响了，他拿起笔继续写作业。尹彻还没回来，他看向旁边的空座，慢慢皱起眉。兔崽子长得那么像 Omega， 可别在外边被那个飞哥撞见了。其他 Omega 被摸两下或许只是气愤，尹彻要是被那流氓摸了，可能要出人命啊。他当即扔了笔打算出去找人，结果刚一转头，尹彻踩着最后一声铃响从后门进来了，手里拿着包折星星的长条纸。蒋瑶稍稍松了口气，可没想到当天晚上一中就出了事。杨一乐在晚自习下课后的回家路上被一个流氓 Alpha 强行掳走了。第二天教务处就发了个通知，由于最近天黑得越来越早，学校担心大家的安全，所以从今天起不允许走读生再申请晚自习，住宿生晚自习照常。谁能想到名声在外的校霸在弟弟面前却卑微到尘土里。因为杨一乐遭遇流氓事件，学校取消了走读生的晚自习，全班都炸开了锅。蒋瑶摇晃着椅子思考了会儿，彻彻，晚上跟我一起走吧，我送你回宿舍。尹彻一个眼神都没给他，滚，不约。蒋瑶觉得你这人怎么总把好心当驴肝肺呢？跟你弟一样，果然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尹彻让他闭嘴，别带我弟。蒋瑶啧啧两声，不跟这个护弟狂魔计较。他敲了敲旁边人的桌子，看到没，这个世界多可怕，被坏人占了便宜就够惨了，还得被人议论。所以啊，我劝你晚上回宿舍还是让我送你吧。尹彻表示不用，如果我遇上这种事，我先杀了对方再自杀，谁的议论都听不见。蒋瑶震撼了，这么硬核，计生局应该找你去解决人口过多问题，世界和平组织应该给你颁发最佳创意奖。我说真的，死有什么可怕，两眼一闭什么事都不用管了，可怕的是活下去。蒋瑶鼓掌，兔崽子今天金句频出啊，一中文豪指日可待。体育课自由活动时，他照样无所事事到处闲逛，意外的在一个偏僻篮球架下发现了尹彻他弟。平心而论打得不错，有做校草的资本，只是那股由内而外散发出的老子最强不服来战的骄傲劲，怎么看都像个乳臭未干的臭屁小孩。他站在旁边看了会儿，没欢呼没喝彩，存在感微弱。尹泽却突然停下皱眉冲他喊，你看什么看，看都不让看，什么大少爷脾气。蒋瑶正要拍拍屁股走人，忽然从身后传来一道声音，我就看看不影响你。原来不是对他说的，他转头说，篮球场又不是他建的，你想看就看呗。尹彻瞪他，让他别插嘴。蒋瑶识趣道，行，不参与你们兄弟俩的爱恨情仇。可他选择退出对话，尹泽却偏要拉他加入，这你新同桌是吧？呵，一副鸟样，有什么可拽的？蒋瑶顿时就想到一种名为草的植物。尹彻出来打圆场，你别说他，他是我朋友。这是兔崽子第一次替他说话，蒋瑶不免有些感动。尹泽闻言把篮球往地上狠狠一砸，球砰的一声弹到铁丝网上。朋友，哥，你什么时候开始交朋友了？不走孤僻路线了？
蒋瑶上前一步，这位小弟弟，就算你想得到你哥的关注，也别用这么幼稚的方式好吧。谁能想到名声在外的校霸，在弟弟面前却卑微到尘土里。正义感爆棚的蒋瑶想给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子上一课，想用魔法打败魔法跟他打哈哈。尹泽觉得这人有毛病，谁他妈想被他关注。蒋瑶无视他的话，如果真心讨厌就不会喊哥了。尹泽觉得这人简直就是放屁，什么歪理。这时篮球从铁丝网上掉下来，滚到尹彻脚边，他捡起来递过去，让阿泽不要吵了。谁知尹泽却一巴掌拍掉他手里的球，你少装好人，虚伪。说完头也不回的走了。蒋瑶把球重新捡起来，邀请他打一把。尹彻望着尹泽离开的方向，表示下次我先去找他谈谈。蒋瑶自讨没趣，背对着篮球框随手一抛，结果三分中了。晚自习的时候，班长指着飞哥的照片激情解说，同学们，这就是欺负咱们逸乐的流氓，你们要是在路上遇见了，先别轻举妄动，打个电话给我，我火速赶到，删得他爹妈不认。尹彻难得抬头凑了回热闹，说长得还行吧。蒋瑶难以置信，这叫还行，你标准也太低了吧。尹彻的视线移到自己同桌的脸上，不知道他哪来的勇气说别人长得不行，是还行啊，起码比你帅吧。蒋瑶觉得他要去治治眼睛，是什么遮蔽了你的双眼。尹彻盯着他，是你的眼镜和刘海，你不嫌长吗？都快挡住眼睛了，像二十年前的非主流，你是不是戴有色隐形了？怎么眼睛看起来好像？蒋瑶迅速凑过去，你不懂，这叫潮流，靠近一点，让你品一品哥的盛世美颜。尹彻往后撤退，不再看他了。好不容易熬到放学，蒋瑶伸了个懒腰，大手一挥，撤撤，今晚出去吃，哥请你。张可文峰赶来想要凑一脚，蒋瑶让他走开，我只请我亲爱的同桌，不带别人。我同桌给我讲题，让我数学考试多得了十分，我得还人情。张可小声嘀咕，不会吧，尹彻还会给人讲题。尹彻这时表示，你们去吧，我有事不去了。那道题你本来就会做，你昨天是闲着无聊没话找话，别以为我不知道。蒋瑶摸摸鼻子，嘿嘿，被你发现了，我作业早做完了，实在没事干。尹彻懒得搭理他，让他今晚别再骚扰自己。张可真的佩服蒋瑶能在尹彻手下活这么久，牛啊，我们都以为你坚持不了两天就得申请换座位。蒋瑶笑了，为什么呀，我同桌他挺有意思，让我换我还不乐意换呢。本以为杨逸乐的事情已经告一段落了，谁知没几天就传来尹彻把杨逸乐叫走的传闻。尹彻的校霸名声在外，大家都不免怀疑杨逸乐会受到欺负，大家朝着不同的方向和街道搜寻杨逸乐的身影。只有蒋瑶知道该找的不是杨逸乐，而是他那位正义感爆棚的同桌。会遇到危险的也不是杨逸乐，而是那只碰都碰不得的兔崽子。他直奔隔壁学校跑去。他猜的没有错，尹彻果然是带着杨逸乐报仇去了。杨逸乐遭遇骚扰的时候拿出美工刀防身，谁知不小心划到了对方，现在被对方倒打一耙，指控他故意伤害。这是一个不高不矮身材微胖的 elf， 此人就是那个骚扰杨逸乐的人，名叫王鹏辉。尹彻朝杨逸乐做了个待在原地的手势，自己走了出去。王鹏辉这几天心情不佳，学校又开出了第二次警告，再有一次就得被退学了。他踢了一脚旁边的饮料瓶出气，结果撞在尹彻的腿上。他抬头看了眼，本打算若无其事的走过，然而眼神和对方一对上就挪不开了。路灯光勾勒出了那人的高挑轮廓，照得对方仿佛周身都在发光，一张小脸又白又俊，就是脸色有点冷。王鹏辉咽了口唾沫，真特么好看。同学不好意思啊，我没注意。尹彻皱眉示意，你把我裤子弄脏了。王鹏辉忙抓住机会上前，哎呀，那太抱歉了，我赔偿。多少钱？或者我帮你洗。尹彻说不用了，赔钱吧。他立即走过去伸出手就要搭他肩，你手机号多少？我转账给你，加个好友。尹彻迅速后退一步，让他别碰自己，滚远点。王鹏辉不以为然，脾气还挺大，碰一下怎么了？又不会少块肉，没被 Alpha 碰过的 Omega 人生不完整，让哥哥摸摸呗。尹彻听得想吐，一再后退，口袋里的手机把王鹏辉那些骚扰性质的话统统录了下来。摸屁摸，早知道也该带把刀适度防卫一下，往这人的关键部位划两刀，让他这辈子都萎。王鹏辉还在不断靠近，他深吸一口气，正准备发作，余光突然扫到不远处的一个人影，个子很高，奔跑时产生的风把过长的刘海吹了起来，露出英气的眉毛，那是他同桌。王鹏辉趁他出神不动，把爪子伸向了他的腰。蒋瑶的心动名场面来了，王鹏辉趁他出神不动，把爪子伸向了他的腰。尹彻脸色瞬间一沉，杨逸乐抢先一步，双手握着防狼电击棒冲上来。王鹏辉还没反应过来怎么回事，电击棒与身体一接触，登时电得他浑身抽搐，两眼翻白。蒋瑶及时赶到，看也不看地上躺着的人，蹲下去捡起那根电击棒，甩臂一挥扔出去老远，回头看面前的人。尹彻不说话，发白的嘴唇隐隐发颤，仔细看的话似乎全身都在颤抖。蒋瑶知道这兔崽子怕闪电，
他上前抚上对方的脸安慰，没事的，我已经扔掉那东西了。然而尹彻依然不说话，像是哑巴了。蒋瑶稍稍低头，脸离他近了些，直视着他的眼睛，抬起手轻轻地碰了碰他的发梢。别怕，哥在呢。尹彻这才怔怔地回视他。此时他们相距不过七八厘米，路灯光照亮了彼此的脸庞。蒋瑶冲他笑了笑，看入迷了。兔崽子回神，这句话像能招魂似的。尹彻恍然惊醒，刚才心头涌起的那股恐惧感，不知怎么忽然就烟消云散了，好像真的看入迷了。蒋瑶说没事了就好，要是还有哪里不舒服，跟哥说。此刻离寝室关门剩下五分钟了，三人互相对视一样拔腿就跑，三道年轻的身影在夜色中狂奔。尹彻在蒋瑶前面，隔着一米远的距离，校服外套被风鼓得老高，露出里面单薄的衬衫和衬衫下少年人纤细的腰，奔跑时轻盈的姿态仿佛下一秒就要飞起来。忽然很想把他拽过来，拽到自己身边，不让他离开。脑子尚未搞明白这股突如其来冲动源自何处，手已经伸了出去。这时尹彻突然大声喊了他的名字，蒋瑶，刚才忘了说谢谢你，我收回之前的话，你比他帅一点。尹彻没有回头，但蒋瑶能从侧后方看见他的侧脸，嘴角是扬起的。他正了正也笑了，你终于 get 到哥的颜值了呀。晚风在耳边呼啸而过，扬起了少年们的头发与校服衣摆，路灯光照亮了他们奔跑的方向，黑夜亦无惧。第二天的午休时间，蒋瑶手里拿着个毛茸茸的兔耳头箍，试图往他同桌头上戴。彻彻，戴一下嘛，绝对可爱。尹彻一手举着课本挡脸，一手抄起笔带揍他。蒋瑶强塞未果，郁闷地放下了头箍，为什么不愿意戴啊，多可爱。正要厚着脸皮再问一次，不戴你也是兔崽子，标签撕不下来了。这是尹彻第一次 get 到蒋瑶的魅力，大家都觉得蒋瑶普通，只有他觉得对方很不一般。昨天晚上的事情最终还是闹到了校长室，两个学校把当事人的父母都叫了过来，但是在证据面前，王鹏辉再也逃脱不了惩罚了。事情告一段落后，顶母注意到刚刚一直在旁边帮自家儿子说话的蒋瑶，总算露出了笑容，我们小彻终于愿意交朋友了，这点妈妈很开心。那孩子以前没见过新来的吗？尹彻说，这学期转来的，是我同桌。尹母表示欣慰，看起来跟你关系不错，以前给你安排了几个同桌都不喜欢，把人家赶走了，现在终于有同桌了。尹彻无奈，不是我赶走的，是他们自己要换位子的，我就是不想跟他们说话。尹母微笑，那现在这个就想了。小彻，你是不是挺喜欢你同桌呀？虽然你这位同桌条件一般，但只要你喜欢，我和你爸不会反对的。尹彻心头没由来的一跳，想说他妈异想天开，他和蒋瑶不可能成为那种关系，可话到了嘴边却变成了他喜欢 Omega， 温柔体贴的 Omega， 我们没可能的。虽然结论一样，但结合前面的话一起，怎么听怎么像是种无可奈何的惋惜。他想想觉得不妥，补上一句，我也不喜欢他那样的 Alpha， 听起来又很像欲盖弥彰。他不知道该怎么说了，一抬眼就看见蒋瑶从办公室门口进来了。怎么站在外面等我？是不是想……蒋瑶说到一半看见了尹母，立马住了嘴。尹彻很确定那句没说完的话是，是不是想我了？所以啊，他怎么可能喜欢这种没脸没皮的 Alpha？ 他扯插着都一步步下台阶，看着前面人的后脑勺和宽阔的后背，想起妈妈刚才对蒋瑶的形容有点不同意。蒋瑶其实不算条件一般吧，个子比大多数同龄男生都高，眼睛是灰褐色的，应该有点混血基因，学校里没有其他混血的学生了。最重要的是，蒋瑶愿意和他做同桌，愿意和他交朋友，一般人都不愿意，所以蒋瑶一点都不一般。他突然没由来地问了一句，你要换同桌吗？蒋瑶有些懵，但是回答，虽然我们已经当了一个多月的同桌，关系也算不错，但我有时候还是觉得你很欠揍。尹彻表示，现在换还来得及，以后换我就要揍你了。蒋瑶笑了，我怎么听出了点舍不得我的感觉。尹彻让他治治耳朵，可能是耳朵出了问题。蒋瑶笑嘻嘻地走近一步，两人又开始了日常斗嘴。尹彻发出灵魂拷问，如果我跟你吵架了，你要换同桌吗？现在换还来得及，以后换我就要揍你了。蒋瑶乐得不行，就你那点骂人的词汇量，吵架能吵得过我？放心吧，哥大度着呢，兄弟之间吵架不是很正常吗？过两天就又相亲相爱了，除非你绿了我，不过你长得跟 Omega 似的，应该也绿不了我。尹彻踹他一脚，谁特么要绿你？图你不剪头，还是图你非主流？两个小冤家又开始了日常斗嘴模式。尹彻坐回位子上，拿起自己的默写卷，上面写着对，再瞥了眼他同桌的写着 B， 他大致扫了遍，全是粗心的小错误，原本或许能拿 A 的。奇怪的家伙，有时候吊儿郎当粗心大意，有时候却又细心的不可思议。他又想起那天晚上奔跑而来的蒋瑶，一身 Alpha 的狠力狂气，比那根电击棒还令他忌惮，以为下一秒就要目睹一场暴力事件。然而蒋瑶却没去管别人，急停在他跟前，伸手轻触他的发梢，仿佛与他有心电感应一般，知道他怕什么，也知道他那时那刻最需要什么。明明才认识一个多月而已，
除了这人生性就细心体贴之外，尹彻想不出第二个蒋瑶为什么这么了解他的理由了。也不得不承认，当时路灯光照着的那张笑脸确实有点帅，不是帅在表象，而是平凡之下难能可贵的温柔。蒋瑶故意耍了个帅，转头问怎么样，磕头的准吧？尹彻面无表情提醒，你扔在湿垃圾桶里了。他无奈从一堆泡面零食残渣里捡出那个易拉罐之后，立马跑去洗了个手，洗完也不擦干，把水珠往自个儿同桌脸上弹，特别欠的问凉不凉快，然后就被尹彻从走廊一头踹到了另一头。班上一个同学被提拔上，文艺部部长请大家吃雪糕，蒋瑶分到一根草莓味的想和同桌换，并表示吃草莓味的雪糕这很不雅。尹彻让他拿走自己不吃，蒋瑶低头问怎么了，早上班长的大姨妈痛传染给你了。尹彻让他滚，还不是因为你，刚吃完饭踹你，剧烈运动了。蒋瑶很想把他的头发按下去，但那样做估计自己会先被按到地上去，只好说行，我的错，给你倒杯热水。随后拿起他的水杯从后门走了。尹彻愣了愣，觉得自己应该把水杯夺回来，他的东西从来不让 Alpha 碰。他一晃神，水杯就被拿走了。传闻中有 Alpha 应激症的校霸，不知不觉中蒋瑶已经碰过他的很多东西了，他的文具，他的手工，他寝室里的桌椅，甚至是他的头发，他的脸颊。除了开始的戳脸，后来的触碰好像都是他默许的。蒋瑶打水的时候想笑，兔崽子踹起人来生龙活虎，实际上就是只只老虎，跑两步就肚子痛了，还说是剧烈运动。正估算着水温，旁边又来个人问，你拿我哥的杯子干什么？经过允许了吗？这高高在上的语气，蒋瑶不用抬头都知道是谁帮你哥倒水，他身体不舒服，被他弟弟气的。尹泽也不傻，你少绕着弯骂我，自以为很了解我哥了。他脸皮厚着呢，我再怎么说他都不会当回事，就装样子给你们这些外人看，让你们同情他。蒋瑶觉得没必要和这叛逆少年多费口舌，冷声回我乐意同情他，要你管。你同情谁？第三道声音从背后乍然响起，两个 Alpha 手里的水杯都抖了抖。尹彻站在他俩身后，看着蒋瑶问，谁要你同情？蒋瑶第一次见他这种眼神，愤怒、锐利、戒备，还比上次多了一丝失望。不知道为什么，这一丝隐约可见的失望像根针似的扎进蒋瑶心里，抽疼了一下。于是尹彻的桌上又堆起了一座废纸山，蒋瑶坚持不懈地朝他桌上扔小纸条，扔了大半节课，丝毫没有自知之明，就那破字打开看了也看不懂，他也不想打开看，不想面对。遇上蒋瑶之后，他好像变得越来越不对劲，会因为一些无聊的事而发笑，也会因为一些没意义的事而生气，一定是被蒋瑶大傻叉传染了。某个大傻叉正对他发出信号，相当执着地要吸引他的注意，热情地把草稿本的某一页展开给他看。空白的草稿纸上用黑笔画了两个手牵手的火柴人，上方画了个爱心，无论怎么看都是彻爱瑶。他顿时觉得用大傻叉这个词形容蒋瑶太低估他的实力了，明明是个 24K 纯傻叉，关键是纯傻叉还在那自我感动，哥知道说错话了，对不起，别生气，好兄弟，听我说，手牵手跟我一起走，创造幸福的生活。说着说着还特么唱起来了。尹彻伸手就去撕那张草稿纸，这傻叉知道这首歌歌名叫什么吗？这要是被别人看见还不完蛋？这话的任谁看了不像是表白，关键是这两人还旁若无人的你侬我侬，老师一声吼，最后排那两个干什么呢？蒋瑶伸长的手臂僵在半空，手里举着草稿本，尹彻奋力去夺，几乎扑到他身上。所有同学脸上忽然一致的浮现出某种心领神会的笑容，但因为对象是尹彻，又极力压抑下去，显得表情诡异。蒋瑶试图解释，不是你们想的那样。这下所有同学的表情更诡异了。最后两人被叫到门口罚站，下课铃刚响，老师怕门外那两个不守纪律的趁乱悄悄溜了，今天难得没拖堂，走到教室外查验情况，人倒是还在，只是姿势又变成了刚才在教室里的样子。蒋瑶高举着自己的草稿本，你接着踹啊，兔崽子，当我没脾气，你再惹我，我就把这页复制个180张贴满你宿舍，时时刻刻提醒你咱俩是好兄弟。说到一半手里突然空了，老师直接滋啦一声把那页纸撕了下来，往他们俩眼前对，好兄弟是吧，来就按这图手牵手到我办公室去，让所有老师看看你们俩有多兄弟情深。尹彻没说话，一副关老子屁事的臭脸。蒋瑶怕他顶撞老师先出声，知道错了，老师我们跟您去，手就别牵了吧。尹彻他不喜欢别人碰，老师也不惯着他，哦哟，大少爷啊，这么金贵碰都不让碰。尹彻的脸色更臭了。蒋瑶想到中午自己只说了句不恰当的话就被冷落了一下午，数学老师这么嘲讽，兔崽子还不得火药桶爆炸，想解释两句忽然感觉袖子被扯了扯，他低头看见他同桌用两根白皙修长的手指捏住了他校服外套的袖口，像是在拥挤的游乐园里怕走散而拉住家长衣服的小朋友，但又怕被别的小朋友笑话，只能暗戳戳地捏住一个小脚脚，巨可爱。尹彻没爆炸，
蒋瑶心里先炸了个烟花。习惯了尹彻现在的样子，他都快忘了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他对这只兔崽子的印象是白白软软的小兔子。虽然小兔子身高有1.8米，脾气又怪又难伺候，但乖巧起来原来还是能和可爱二字沾边的。放了学的大部队陆陆续续从教室里走出来，所有经过一班门口的学生都看见一班那个据说碰一下就要挨揍的孤僻校霸主动拉着一个 Alpha 的衣袖乖乖跟着走。人间奇景，这是谁早恋被抓到办公室啊？老师敲了敲桌上那张被撕下的草稿纸，说说怎么回事，你俩谈恋爱呢？如果说刚才尹彻的表情是臭，那现在就像是吃了屎。蒋瑶表示倒也不用这么嫌弃。老师问，不是谈恋爱画这种东西闲得无聊啊？蒋瑶解释，老师您有所不知，我今天和我同桌发生了点小矛盾，画这个是想跟他和好。尹彻迅速地撇清了关系，是他自己要画的，我没搭理他。蒋瑶瞪眼，你还是不是我兄弟？尹彻回以蔑视，不和傻叉共沉沦。老子见状拍桌怒斥，在我这儿还眉来眼去，有完没完了，还说不是谈恋爱。蒋瑶也骂了，老师我俩真没谈，不过就算谈了也没违反校规吧。我妹的到了18岁会有发热期，就算打抑制剂也顶多能拖延3年，总不能到发热期再随便找个对象。所以学校一般对学生谈恋爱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没有明文规定不许早恋。老师笃定了这两小子不肯说实话，还在狡辩，指着蒋瑶鼻子说，别拿这套压我，你看看你谈的是个妹的吗？这时尹彻手紧握成拳，我知道自己不是我妹的，我讨厌 Alpha， 不想被人以为我跟他谈恋爱，所以抢他草稿本，我有什么错？蒋瑶的心也没由来的跟着搅成一团，确实不关他的事，都是我的错。老师您罚我吧，尹彻真的是无辜的，我不该跟他开这种玩笑，耽误您上课还耽误他听课，非常抱歉。老师盯着他俩一个倔强一个坦然，于是他就顺着台阶下了，让他写两份检讨，还要打电话给他老爸。蒋瑶看见他手机上正在输入的那个号码，坦然的表情出现了一丝裂缝提醒，那什么，老师您打给我爹吧。老师以为他怕了，立即拨出电话，还开了免提。老师刚说了句你儿子现在在我这儿，那头就冷笑了一声，撕票吧，谢谢，随后电话就挂断了。蒋瑶尴尬挠挠头，老师我就说了别打给我爸，怕您被他气着。老师偏不信这个邪，重新拨过去，这回他开口就表明身份并交代了事情经过，那头态度确实好了点，得知自家儿子要替同桌受罚，两个人像在处对象一样时，冷淡地表示不可能，他那副蠢样谁愿意做他对象。蒋少言还是一如既往的彪悍了，听到老师说自家儿子早恋，第一反应居然是他那副蠢样谁愿意做他对象。尹彻闻言弯了下嘴角，露出了今天第一个微笑。老师教学生涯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挑战，半天才回你儿子同桌是个 bait， 谁知电话那头更加肯定不可能了，以他的性格在被所有妹的拒绝之前是不会考虑 bait 的。又夸了自己的乖儿子有真出息，刚去新学校就被找家长了，周末回来别让我碰见你，打断你的腿。老师挂了电话，捂着额头精疲力尽就放他俩回去了。蒋瑶下楼的时候一路垂头丧气表示，哎你说我怎么摊上这么个爸？尹彻嘴角又扬了起来，你爸很有意思，感觉是个很厉害的 Omega。 那可不，他初中的时候就能一个人揍趴两个 Alpha， 我从小到大最怕的人就是他，给我的童年带来了深深的阴影，现在还挥散不去，所以我下定决心将来一定要找个温柔体贴听话乖巧的 Omega。 尹彻学着他爸的口吻说，你这副蠢样谁愿意做你对象？蒋瑶听了也不生气，反过来问他，兔崽子不生气了？尹彻低着头，我没生气，他说的不对，我反驳而已，我不是 Omega 我知道，但我也没想和 Alpha 谈恋爱，不是我配不上，是我瞧不上。蒋瑶笑笑，我这样的你也瞧不上，其实如果你多了解一下我的话，或许会发现我的闪光点，我这人比较低调比较内敛，所以你暂时还没发现。尹彻问，发现了又怎样？难道你真想跟我谈？蒋瑶摸摸鼻子，那倒没有。尹彻给了他一个眼神让他自己体会，那说个屁。他回头看蒋瑶从昏暗走入绚烂， Alpha 的身姿挺拔高大，在身后拉出一道长长的阴影，低调个鬼，明明全身上下从里到外都发着光。第二天学校有个体检，大家都在走廊上排队，蒋瑶环顾了圈四周没发现自己同桌，以为尹彻去厕所了，直到他体检完穿上衣服从隔间出来，还是没见到尹彻的身影，有点在意了，随手抓了路过的张可问，你看见我同桌没？张可说他应该去医务室单独体检了，人家有特权。蒋瑶心想，我爹捐了1000万，我怎么没这个特权？再说了体检不都是一样的项目吗，有什么好特殊化的？兔崽子可别是有什么隐疾不想被人发现吧。于是他见到同桌后开口就问了这个问题，差点原地逝世。东城的两大校霸居然穿出早恋绯闻，尹彻表示自己因为不想跟他这种臭烘烘的 Alpha 共用一个隔间，体检有个项目是胸透，需要脱上衣，校医准备了隔间，拉上帘子什么也看不见，但一群大男生进进出出难免在狭小的空间里留下点体味。
蒋瑶抬起胳膊闻了闻自己，我哪臭了？好像真有点，肯定是把郭志雄的味道带出来了。吓得他立马去把老韩的香水借喷喷。我同桌嫌我臭，韩梦想笑，你同桌嫌弃你又不是一天两天了。蒋瑶却说，没有吧，我同桌昨天还主动牵我呢，是不是？香水是淡淡的柑橘调，像是冰镇的鲜榨橙汁。尹彻心里的疙瘩忽然就被这股气味抚平了。不知道蒋瑶的信息素闻起来是什么感觉，他有那么一点点想闻闻看。蒋瑶见他不说话，歪过身子又靠近了些。彻彻，给你的绯闻对象一点面子好不好？尹彻却说，你脸皮这么厚，再给你糊一层面子，你的脸皮就要厚如城墙了。我说的对吗？韩梦忍不住笑了声，可尹彻一望过来立马又收了回去，随后愣了愣半天才确定尹彻问的是自己，简直受宠若惊。高一时挨踹的经历记忆犹新，这堵隔了一年多的无形的墙就这样莫名其妙的被打破了。班上在讨论今年体检出了一个最强信息素，蒋瑶突然想在他同桌面前显摆显摆，悄无声息地释放了一丝信息素。 Alpha 信息素对 Beta 的控制虽然不如对 Omega 那么强，但多少会有一点影响， Beta 自身淡薄的信息素也会被勾出来一些。他莫名的挺想闻闻同桌的信息素，闻到了没？是不是特别纯净浓郁奢华的感觉？百分百纯天然 Alpha 信息素，给你极致的嗅觉盛宴。尹彻却无动于衷，仿佛一点没闻到。如果你的信息素真的这么厉害，怎么会找不到对象？蒋瑶很想反驳，东城追他的人能绕操场好几圈，但碍于现在的人设，只能说那是他们还没发现我这个宝藏男孩。尹彻笑了，呵，加油宝藏男孩，我等着你找到对象的那天，然后劝他迷途知返。蒋瑶也不生气，说真的，我要是找到了一定第一个介绍给你，你顺便帮我把关，我相信你的眼光。尹彻闻言忽然觉得有点胸闷，随手打开了旁边的窗户，秋日的凉爽晚风拂面而来，稍微吹散了某些淤积的情绪。东城的两大校霸居然穿出早恋绯闻，蒋瑶畅想着美好的未来，我还没正儿八经谈过恋爱，希望第一个谈的也是最后一个，谈个三四年到年龄就结婚，然后生一窝可爱的小崽子。对了，你要来当我的伴郎吗？给你预留一个名额。尹彻扯了扯嘴角，三四年后我都不知道在哪呢。蒋瑶侧着身子撑着脸看他，什么叫不知道在哪？现在网络这么发达，还能联系不上你？除非你不愿意来，不然我肯定能联系到你，天涯海角都给你救回来，别想跑。尹彻继续看图书馆借来的小说，翻到后一页，一句话映入眼中，你瞧这些白云聚了又散，散了又聚，人生离合，亦复如斯。他不是很同意，云散了可能会有重聚之日，但人散了或许就是永远。运动会时蒋瑶邀请他和自己坐一起，尹彻没搭理他，想离这人远一点，往后退了一步，突然膝弯被什么硬物撞了下，差点单膝跪下去，跪到一半堪堪稳住身形。蒋瑶赶忙抬手表示不必行此大礼。尹彻转头看向身后，一个高高壮壮的男生站在后面，对不起啊，不小心的。说话的语气和脸上的神色没有半点歉意。韩梦皱眉问那男的什么意思，男人切了声，没什么意思啊，说了不小心的。我离远点行了吧？蒋瑶听了他俩对话才意识到自己同桌被撞了。尹彻吐槽，你反应可真快。韩梦皱着的眉还是没松开，说他肯定是故意的，可能还会来找麻烦。尹彻问他是谁，我招惹过他吗？蒋瑶笑了，这话不该问你自己吗？尹彻想翻白眼，看我不爽的人多了，我难道都要认识？没这个闲工夫。这话嚣张的都不知道该怎么接。蒋瑶乐得不行，拍手称赞，不愧是我们彻彻。所有学生差不多入座后，各个班的方阵就要去排队准备入场式了。放眼望去，一群奇装异服的班级，有的穿古装拿折扇，有的戴金链和墨镜，有的全员女装大佬，怎么引人注目怎么来，显然不是为了拿名次，只是为了在这难得的自由时刻放飞一把，享受一次青春中的肆无忌惮。蒋瑶也脱了校服外套，拿起头箍往头上戴，戴到一半突然卡住了，好像缠到头发了，疼疼疼。彻彻，你帮我看看。蒋瑶不怕死的又开始调戏同桌了，他让尹彻帮忙取卡在头上的发箍，尹彻淡定的喝完水才去帮忙。蒋瑶这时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摘下自己的兔耳往他头上一戴，满意的点头，果然很合适。尹彻捏爆了手里的矿泉水瓶，水花飙到半空，咔嚓，快门声响，泼洒出的细碎水珠在阳光的照耀下折射出灿烂耀眼的光，定格在了半空中，也定格在了照片中，闪闪发亮。入场式过后，运动会正式开始。蒋瑶还在试图哄回同桌，尹彻一脸冷漠，让他今天不要跟自己说话。蒋瑶不知悔改，不就开个玩笑吗，又没碰到你，生什么气啊，我这个猛雷都不介意带兔耳，你这个小逼倒是很有包袱。尹彻捏紧了手里的矿泉水瓶，挑眉看他，再逼逼一句接着泼你。他反手拿着号码牌，费劲巴拉的想别到自己背后去。蒋瑶看不懂这迷惑操作，你把外套脱了再别上去不就行了。尹彻让他不帮忙就别废话，这到底是想让他帮啊还是不想让他帮啊？
蒋瑶最终认定是前者，不计前嫌的过去帮他贴好号码牌。这时集合的广播响了，影车站上自己班的跑道，还没开跑，先把旁边其他班的选手吓着了，聚在一起交头接耳，有怕跑得快会被他打的，也有怕赢了他会被整退学的。但再怎么害怕，七点处的枪声还是响了。蒋瑶站在最后棒的位置，看着第二棒迅速接近第三棒，视线转移到了他同桌那边，突然发现影车旁边四班的那个选手有点眼熟，定睛一看，这特么不就是刚刚撞影车的男人吗？一丝不祥的预感从心底浮起。果然下一秒影彻就摔倒了，他被绊倒，因为惯性滚出去了两圈，手心撑地时蹭破了皮，当即见了血，鲜艳惨烈的红色刺得蒋瑶瞳孔骤缩。同班同学还没反应过来，影彻已经自己撑了起来，抬手用力一甩，直接将接力棒扔向三四米外某个站立不动的人。蒋瑶总算回神，伸出将接力棒截下，深吸一口气转身迈腿。一阵劲力的秋风席卷而过，终点处鸦雀无声，张可张大嘴愕然半晌，恍然如梦，我刚刚看见了什么？那是人的速度。陈莹莹也呆了，她是被什么附身了吗？三四秒后裁判终于回过神，看了眼秒表抬起头，欲言又止，9秒98，一个高中生的百米冲刺竟然能进10秒，前所未闻。看到自己同桌受伤，居然激发了蒋瑶的爆发力，百米跑出9秒98的成绩。尹彻坐在原地微微发怔，看着他同桌跑到终点后半秒都没停留，立即转身原路跑回，仿佛只是一眨眼就停在了他的跟前，蹲下身要背他去医务室。尹彻咽了口唾沫，刚说不用，蒋瑶又重复了一遍，我让你上来，不碰你，放心。他的声音冷沉带着典雅，像压抑着一头野兽，很凶，不容拒绝，是尹彻从未见过的，有点陌生，有点让人害怕。他不由自主的想要服从，鬼使神差的抬起了手，蒋瑶稳稳的背起了他，所有动作都隔着校服，没有碰到他的一寸肌肤。尹彻扶在他背上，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出的操场，也不知道周围人怎么看待这一幕，眼里只剩下眼前人阔挺的肩膀和因发力而绷紧的颈肩肌肉，这画面莫名的令他心慌，频率失速，不敢再看，抬头望向广阔的天空。蒋瑶步子迈得很大，两三分钟就背着人到了医务室。老师，我同学摔伤了，您能帮他看看吗？校医上下打量了便进来的两人，尹彻除了校服和脸上有点灰之外，看起来没有大碍。蒋瑶把人轻轻地放到椅子上，说他腿可能扭到了，手上也有擦伤。尹彻怀疑他是不是在自己衣服里装了监视器，问你怎么知道我腿扭了。蒋瑶说你要是能站起来，会在那儿坐半天给人看笑话。尹彻无法反驳，确实因为腿扭了站不起来，但另一半原因是因为当时蒋瑶像一阵狂风似的跑过去，画面过于震撼，他看正了忘了站起来，这个原因说不出口，但还是忍不住问，你刚刚怎么回事？基因突变。蒋瑶笑了笑，又变回了他熟悉的同桌，这不看你受伤，我心里一着急就爆发了吗？正常类爆发能达到这种骇人的速度。尹彻对的生理构造不了解，也不想了解，没多问，只说早知道你跑这么快，我就不拼命跑了。蒋瑶又开始彩虹屁，这什么话，就是因为你拼了命我后面才能追上啊，还是撤撤吧。尹彻扭过头不看他，摔个狗吃屎还棒。蒋瑶闻言突然又好像变回那个模式的同桌，脸色阴沉下来，咬牙说，我的同桌也感动，看我不打。看到尹彻疑惑地看着他，又及时把死他两个字吞了回去。尹彻没在意，表示没用的，他会说他是不小心的，你又能拿他怎么办？看到同桌被人欺负他急了，尹彻却没在意，表示没用的，他会说他是不小心的，你又能拿他怎么办？蒋瑶想说我方法多了，但没必要让兔崽子知道，让他别担心先养伤，又是不是很疼？尹彻扯了扯嘴角表示这点伤算什么。蒋瑶听出了不对劲，问你受过更严重的吗？尹彻收回了手说，谁小时候没受过点伤，记不太清了。蒋瑶还想追问，校医就从药品储藏间出来了，并让尹彻把外套脱了消毒。尹彻迟疑着没动，看了眼站在一旁的蒋瑶。这时医务室的门又被敲响了，有个同学晕倒了，被人扶着进来。校医一看晕倒的比较严重，于是把消毒水给了蒋瑶，让他帮忙处理。蒋瑶见他同桌一声不吭，也不知道愿不愿意，摸了摸自己鼻子，你手不方便，我帮你脱。怕他拒绝，连忙补上，绝对不碰到你，相信我，伤口要及时消毒，不然感染了就麻烦了。尹彻犹豫片刻，最终幅度很小地点了点头。蒋瑶笑笑走到他身前，伸出手去拉他的校服拉链。尹彻条件反射往后躲了躲，但还是被他捉住了，被轻轻拽了过去。两个人之间本来就不远的距离又拉近了些，尹彻可以很清晰地看见这人镜片后灰褐色的眼睛、浓密的睫毛以及被刘海挡住若隐若现的鹰眉，突然觉得近距离看他好像挺帅的，长相上的帅。蒋瑶将面前人的拉链从上拉到了底，一抬眼，眼前白晃晃的一片，脖子以下的皮肤像是很久没被阳光照过了，他莫名的有点热，这样白皙的肤色他只在 Omega 身上见过。尹彻挑眉模样挺凶，问他看够了吗？再看揍你。
蒋瑶啧啧，还说没有隐疾，你一个 beta 怎么掰成这样？尹彻马上怼了回去，那你一个 alpha 怎么傻逼成这样？兔崽子越来越会骂人了，多半是跟自己学的。蒋瑶表示，你是伤患，你最大，不跟你一般见识。他走到尹彻背后帮他脱外套，然后马上顿住了。尹彻的脖子左下方靠近肩膀的位置有一块很明显的疤痕，硬币大小，红褐色，看着有些狰狞。尹彻抿了抿唇，说是小时候烫伤的，是不是很丑？你别告诉别人。蒋瑶愣了愣，这有什么丑不丑的，不就是道疤吗？所以你平时脖子总是裹得严严实实的，是不想让人看见这道疤？兔崽子居然会在意美丑，还会在意别人眼光，真新鲜。尹彻的脖子位置有一块很明显狰狞的疤痕，蒋瑶看着心疼，举手发誓，放心，我绝对保密。不过你也别太在意，这疤又不是长在脸上，不影响你的颜值。再说了，谁身上没点磕磕碰碰的疤痕？不会有人说什么的。不过还好你不是个 Omega， 这个位置在 Omega 身上可是腺体啊，跟命一样重要。别说烫成这样，就算擦破点皮也疼得死去活来了。话说你怎么会烫到这种地方？小时候是不是特别调皮捣蛋？尹彻仰头闭了闭眼，让他闭嘴，吵得头疼。蒋瑶觉得他就是没良心的兔崽子，但也没说话了，替他清理完手臂上的伤口。面前的 Alpha 低下头，他觉得蒋瑶的手指很修长，处理伤口时动作很轻，背着他的时候很稳当，很会照顾他的情绪，也没有觉得他不好。而他觉得蒋瑶哪里都很好。他垂眸，睫毛颤了颤，有什么东西已经呼之欲出了。这时一个同学扶扶着一个奄奄一息的女生进来，不知道是不是没站稳差点摔倒。尹彻看着蒋瑶一个箭步冲过去，把那个摔倒的女生抱了个满怀，有什么东西咕噜噜的滚到了脚边，低头一看是那团棉球，像是天上的白云坠入尘土，被雨水打成了一团脏污的烂泥。第二天蒋瑶就格外兴奋，说的没完，我打听到了，她叫白雨薇，名字都这么美，一看就是那种温婉贤惠。 Omega， 我打算追她了。尹彻低下头，脑子一片空白，敷衍的回了句，祝你成功。蒋瑶还在巴拉巴拉说的不停，又邀请他一起去班长的生日会。尹彻不知怎地心里莫名烦躁，为了不让他再叽叽喳喳，说那个女生只好答应下来。时间很快就到了班长生日，两人约在地铁站集合。蒋瑶特别臭美的告诉他，自己今天有点小帅气，怕他认不出来，别找错人。尹彻听着电话那头自信满满的话，一抬眼就看见他同桌，还是那非主流刘海和土气的眼镜，帅气个屁，一眼就认出来了。他走过去先给了他一脚，蒋瑶膝盖一弯立马稳住，又开始臭美起来。你先帮我看看，我这身可以吗？都说第一次约会要穿得亲和一点，不能太高冷。尹彻勉强看了眼，表示还行吧。白雨薇什么时候来？蒋瑶说，他认得路，就让他直接去商场找杨逸乐了。我怕你找不到路，带你去。和暧昧对象出去还带兄弟，这是什么操作？尹彻怔了怔，你不带他，带我干什么？蒋瑶觉得莫名其妙，不是说了吗？他认识路啊。原来在追求对象的路上，最大的阻碍不是颜值，而是情商，尤其是对直男 Alpha 来说。尹彻忍不住说，你想追他，就专心跟着他，不要管我。蒋瑶笑了，那怎么行，我是那种重色轻友的人吗？对象和兄弟我都要。尹彻发现这个大傻子是真的不知道其中的弯弯绕绕，也理不清这些恋爱时的千丝万缕，只好提醒，反正你在他面前不要和别的 Omega 或者 Beta 走得太近。蒋瑶表示，这我知道，难得跟大家一块出来玩，别凶巴巴的呀。尹彻吐槽，你知道个屁。在第五次赶走跑过来找他搭话后，想想还是得给大傻子一点提示，让他陪自己的妹子去。蒋瑶看向前面那个窈窕的身影，他跟杨逸乐聊得挺开心的，我去插什么话？尹彻对他既没颜值又没情商的同桌说，他愿意跟你出来玩你就该烧香了，还不去跟他多说说话。蒋瑶不服了，什么叫狗屎运？我是凭借个人魅力吸引他的好不好？人家才不在乎我外表呢，哪像你成天嫌弃我。尹彻不知道该说什么，他发现自己情商其实也很低，想不出怎么说才能为自己辩解，同时不让蒋瑶发现他的心思。他想提醒某个自顾自吃着烤肉的大傻子给对面妹子加块肉，但不知道该怎么提醒，戳腿好像有点怪，踩鞋又怕蒋瑶以为他要打架，最后选择了咳嗽。虽然演技非常拙劣，但好歹把蒋瑶的注意力吸引过来，谁知咳嗽吸引法失败，他旁边的大傻子不但没有 get 到，还加了不少肉到他盘子里，还让他吃慢点，没人跟你抢，无语至极。蒋瑶这人有时候粗心，有时候细心，状态像是随机切换的，今天显然是没切到细心模式，压根没读懂他的眼色，不停往他盘子里加菜，用生菜给他包了片刚烤好的牛排，蘸了烤肉酱，做的比林远还细致，就差喂到他嘴里了。尹彻看着自己盘里的生菜烤肉，心想他是拿错女主剧本了吗？烤盘上的鱼滋滋的冒出白烟，该翻面了。蒋瑶想拿着夹子去夹，却抓到一样柔软的东西，正了正立刻反应过来是同桌的手，一不小心牵了同桌的手，才想起他有 Alpha 应激症，吓得蒋瑶直道歉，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对面的白雨薇望过来问怎么了，
蒋瑶说不小心碰到他手了，其实不只是碰了，还握了。握了之后觉得触感太细腻，还鬼使神差的捏了捏。这下真的完蛋。他做好了随时被踹翻椅子的准备，脑子里飞速思考着怎样才能阻止他同桌在店里拍他。谁知尹彻压根没搭理他，让他少说废话专心吃饭。密室正式开启后，随身携带的背包都要放在外面的存储柜里，手机也不得带入。一进密室灯光迅速暗了，辨别身边的人都有点困难。第一步是通过解谜找到电源开关。张可和韩梦抱在一起瑟瑟发抖，蒋瑶时不时的回头看两眼，见他同桌好端端的，稍微放下了心。尹彻摸到一处弹出一个机关，光线微弱，只能勉强能辨认出是个很大的铡刀开关。没多想握住铡刀把手，一把拉了下去。突如其来的强烈电光把所有人都吓了一跳，借着密室里的灯全亮了。韩梦拍着胸脯惊魂未定，这音效和投影也太逼真了，老子差点以为要被电死在这儿了。尹彻，谢谢啊。谁知站在墙角的人却没回答，依旧背对着他们，身形僵硬。杨一乐觉得不太对劲，想走过去看看。蒋瑶拦在面前对所有人说，他刚刚跟我说肚子不舒服，可能是午饭吃多了，你们接着玩，我带他出去。蒋瑶把人带出去缓和他的僵硬。尹彻的行为过于反常了，怎么会这么怕电？以前触过电？怕电的人不是没有，但看到个虚拟投影的电光都怕到无法动弹的人应该没几个。尹彻仰头望着天花板突然问，你有过害怕的时候吗？蒋瑶说有啊，比如觉得自己保护不了身边人的时候。尹彻笑了，这就是你能想到的害怕，那你真幸运。蒋瑶注视他片刻，慢慢敛起笑正色问，兔崽子，你是不是经历过什么可怕的事？尹彻心不在焉地说，我爸以前是大律师，我见识过的可怕的事多了，各种你想象不到的可怕案子。蒋瑶问，有你记忆比较深的吗？给我讲讲呗。尹彻不自觉地捏紧塑料杯，水溢出来流到手背上，猛然惊醒，没什么好讲的，你进去跟他们玩吧。蒋瑶表示，那怎么行，你一个人在这儿多孤单。蒋瑶终于发现尹彻怕电的行为过于反常了，他坚持要留下来陪着。尹彻无语，你到底要不要追白雨薇了？里面有三个单身 Alpha， 每个都比你强。蒋瑶笑了笑，那可不一定，我觉得我比他们都强，他一定选我。尹彻笑，他哪来的自信？蒋瑶说，天生的。又试探着问，兔崽子，如果你哪天发现了哥的厉害，会不会后悔现在没抱紧大腿？尹彻低哼，像是嘲笑，你做梦呢，不管你变成什么样，我对你的态度都不会变，对一个人的喜欢怎么可能会轻易反悔呢？接下来的中考，两人分到同一个考场，蒋瑶花了两三分钟把默写填完，正要翻卷子，忽然余光瞥见座位的人贼头贼脑的在偷瞄他的试卷，他很烦这种人，寻思着还是把答题纸挡住吧。这时听见那人小声嘀咕了句，写的什么破玩意儿，看都看不懂。他刚想发作，就看见一个小纸团从眼前咻的飞过去，可惜力度不够，落在了尹彻的桌上。鉴于这个纸团飞过来的方向和某人上课总是给他扔小纸条的前科，尹彻想都没想，直接主观断定了是后面的某人扔来的。他看都没看，拿起纸团往后一抛，瞪他后桌无声做口型，滚。蒋瑶表示千古奇冤，旁边那人一击未中，紧接着又揉了第二个小纸团砸在了尹彻脖子上。老师抄着卷成筒的试卷冲过来，劈头盖脸的往尹彻头上狠敲一记，让他出来。试卷打人没有多疼，但尹彻好像被打懵了，没站起来。蒋瑶忍不住说，老师，那个纸团不是他的，但是他的手还没指出去，老师已经看见了他桌上的另一个小纸团，瞬间气疯了，又是你，蒋瑶，这次还想替你同桌担下来。没门，你们两个都给我出去。随后两人一起到会议室里罚站。蒋瑶看着他同桌阴沉不爽的脸色，小心翼翼地解释，真不是我扔的，是我旁边那人。你觉得我是这种考试作弊的人吗？谁知尹彻说，我知道你不会问我题目，所以我以为你是写完了想跟我聊天。这还真像他会干出来的事。考完数学的学生陆陆续续地从教室里出来，闲言碎语时不时地传入蒋瑶耳朵里，他听力敏锐，该听的不该听的全听清了，侧头看了眼他同桌，表情好像没什么变化，也不知道听见那些话了没。闭嘴，听我说，少给我逞强，有哥在谁也别想动你。这是什么霸道发言啊？旁边传来到凉嗖嗖的声音，哟，这谁啊，这么简单的卷子都做不出，还要作弊，笑死人了。蒋瑶笑了笑，脚步一缓，稍微落后了几步靠近他，对，比不上你，高考卷最高能考96分，牛啊。荣伟瞬间僵住，不可思议的缓缓睁大眼。蒋瑶拍了拍他的肩膀，再动我兄弟一下，就让你的小兄弟陪葬。两人一起到了教导处，不管怎么解释，老师就是不信他们没有作弊，连杨一乐来帮他们说话却被老师骂了一脸，并表示作弊是要记入档案的，影响以后考大学的，很难撤销的。蒋瑶低低的骂了句，倒不是怕被记过，就觉得憋屈，自己被冤枉也就算了，还搭上了兔崽子。他还想说些什么，突然感觉校服后摆被拽了下，侧目看见尹彻对他轻轻的摇了摇头，别说下去了，
老师，我承认纸团是我扔的，我不确定自己的答案对不对，想找蒋瑶核对，但他没理我，把纸团扔了回来。如您所见，纸上是空白的，他什么答案都没写，不算作弊，要记过就记我吧，没他的事。蒋瑶难以置信，有病吧你，没做过的事承认什么。老师其实对蒋瑶意见比较大，主要也是想罚蒋瑶，树立自己不容置疑的话语权，引撤罚不罚都无所谓，反正他家长肯定有能耐让学校撤销他的记录，罚了等于没罚。结果没想到引撤居然站出来替蒋瑶开脱，引撤波澜不惊问，能快点处理完吗？我想回寝室睡觉了。这语气很像传闻中嚣张跋扈的不良校霸，本来是个死结，突然有人干脆利落的一刀子把绳割断了，问题瞬间迎刃而解。事情处理完后，尹彻掏出寝室钥匙开了门，正要进去，背后突然被人重重推了一把，往前踉跄几步差点摔倒，又被人攥着后领扯了回来按在门上。蒋瑶一把按住他，问你逞什么英雄。尹彻目光平静说，这是最好的解决方法，反正我被记过也能撤销，不然你有其他办法吗？蒋瑶眼下相当冲动，想把一切都坦白了，我比你想的厉害得多，我有的是手段，我不想让你受这份委屈。但他刚刚在德育处什么都做不了，怎么劝尹彻都不听，最后只能服从张教主安排。你到底为什么要承认？我也能撤销记过，不用你牺牲自己保全我。闭嘴听我说，少给我逞强，有哥在谁也别想动你。这是什么霸道发言啊？尹彻看着他，就算你能撤销，大家对你的印象也不会撤销了。蒋瑶一愣，什么意思？字面意思，大家会以为你真的做了弊，哪怕我们班的人相信你，别班的人也不会信你。谣言就是这么来的，你难道想以后被人背地里指指点点？在大家眼里，我本来就像是会作弊的那种人，这件事对我没什么影响。蒋瑶根本无法理解，有你这么悲观的吗？大家都很关心你，你就这么自暴自弃？尹彻淡淡道，不是自暴自弃，我真的不在乎。你们也不用太在乎我，反正毕业就散了，应该也不会再见了。蒋瑶原本冷着脸平着眉，听完他这番漠然的话，突然笑了声，你装什么酷？你以为我会信？一边为我担下所有责罚，一边又说的好像完全不在乎我。你的逻辑明显自相矛盾，故意说这些话只是为了让我别担心你，是不是？尹彻想反驳却被打断，蒋瑶让他闭嘴，听我说，少给我逞强，有哥在谁也别想动你。这是第一次有人说要保护他，本以为自己的生活会有多所不同，但不过是回归原样而已。年级里早就传开了，学校的处分应该也快出来了，平日里话最多的张可都不找他说话了。不过尹彻不怎么在乎，因为唯一一个还愿意跟他说话的人在问他周末回不回家，要不要哥留下来陪你。尹彻上星期回过家了，这星期住寝室，听到他要留下来，便让他别毁了自己的美好周末，追你的妹子去，当心人家跟别人跑了。蒋瑶有些不满，这兔崽子哥把你揣兜里，你把哥踹沟里是吧？于是留下一颗糖就转身走了。尹彻把乱糟糟的情绪压下去，接着拉开书桌的抽屉，从角落里翻出一个铁盒子，里面塞满了小纸条，纸上字迹难辨。铁盒的正中央静静地躺着一只纸玫瑰，那是他去垃圾箱捡回来的，蒋瑶做的想送给别人的玫瑰。他看着眼前的玫瑰想，还好是纸做的，不会枯萎，不会凋谢，不像人一样。第二天晚自习后，他看见白雨薇有点不好意思，站在教室门口朝蒋瑶挥了挥手，看起来像是约好的。他看着他同桌春风满面的朝白雨薇走去，欣然接受全班的起哄。他看着他同桌春风满面的朝白雨薇走去，欣然接受全班的起哄，心里五味杂陈。短短半个学期就能和所有同班同学混熟，这人要是外形条件再好一点，不知道会被多少人追捧。他们一走，教室里的同学就忍不住开始八卦，姚哥真行啊，白雨薇都能追到手。陈莹莹却觉得这有什么奇怪，又不是所有女生都是外貌协会，我们也喜欢有趣的灵魂好不好。张可并不认可，班长你真好意思说，你敢说你喜欢尹泽不是看中了他外表？陈莹莹却表示自己他已经失去兴趣了，就算他现在出现在我面前，我也不会多看一眼。结果这时尹泽插着兜径直从他面前走过，并说了句，你这样的我也不会多看一眼。走到一半被韩梦拦住，并要他和陈莹莹道歉，尹泽自然不干，凭什么？他不也说我了吗？难道不是事实吗？两个高大的 Alpha 在教室里站着对峙，气氛剑拔弩张。尹彻赶紧过来拽着他弟的衣服往教室外走，我替我弟道歉，我去跟他谈谈。尹泽对此却不买单，冷哼，你就这么喜欢替人背锅？替我背也就算了，还替你同桌背，他值得吗？尹彻则低着头向一个挨训的学生说值。尹泽眼里全是嘲笑，值个屁，你以为你这样做他会感激你？明天学校就会全校通报你作弊，而现在你的同桌在干嘛？在泡妹子，他有考虑过你的感受吗？尹彻轻轻的吸气，我没什么感受，他不需要考虑，他对我很好，没有你想的那么坏。蒋瑶说的那句有哥在谁也别想动你，应该是指以后遇到什么麻烦会帮他解决的意思，这样还不够好吗？他觉得很好啊，蒋瑶是真心把他当好朋友好兄弟，
至于其他的他也没想过。尹泽冷笑，行，真伟大，以前怎么没发现你有这么伟大的一面呢？是我这个弟弟不配被你保护吗？我还不如一个认识几个月的同学是吗？尹彻停顿住，最终还是那句对不起。尹泽撂下最后句，你永远只会对我说对不起，我听都听厌了，闭嘴吧，明天离我远点，别跟我说话，我丢不起这个人。尹彻听话的闭了嘴，仿佛他才是辈分小的那个。蒋瑶和白雨薇在楼梯口道完别，一转身看见他同桌站在敞开的窗户前，安静的吹着晚风。他怎么也不会想到那个两看生厌的同桌居然冒着被批评报复的风险为他赌了一把。蒋瑶顺手关上了窗，问他怎么不进去，这么冷吹什么风不怕感冒。尹彻回头，鼻子微红，眼睛好像也有点红，说了句要你管。蒋瑶觉得这兔崽子还是那么凶，他试探性的伸出手捏住他的袖子，见他没什么反应，便拽着他往教室里走，让他快进去做作业，今晚早点睡，明天有个好消息告诉你。尹彻想问是你向白雨薇表白了，他明天给你答复吗？但既然蒋瑶想留作惊喜，还是先别追问了。如果真的是这个好消息，他该回什么话显得比较自然？学校的通报一般选在午休的时候，说不在意其实还是有点在意的，毕竟还活在这世上，总要和人打交道。尹彻想起开学第一天看见他新同桌的心情，就单纯看这人不顺眼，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起越看越顺眼了。学校的广播前奏响起，接着传来张教主的声音，高二六班的郑凡同学因期中考试起伏作弊，现取消成绩，记过一次，并予以全校通报批评，令高二一班的尹彻同学请来德育处一趟。什么跟什么？尹彻一路迷茫的到了德育处，只听张教主语重心长的对他说，以后不是自己做的事就别瞎承认，你当记过闹着玩吗？尹彻猛得很，心里隐隐生出一丝猜想。回到教室还没进门，就听张可一声大喊，恭喜彻哥大仇得报。某人笑着走过来，得意洋洋地对他说，怎么样，哥就说了没人能动你。原来那天他们从德育处回来，杨逸乐和蒋瑶到处搜集证据想平反，郑凡花钱在陈老师那补课，所以才那么维护郑凡，而且他为了让自己补课的学生提高成绩，居然泄题给补课的学生提前做。尹彻觉得奇怪，你怎么知道？你又没去他那补课。蒋瑶接话，白雨薇去补了，他趁周末补课把练习卷偷偷拍了下来。尹彻看向他，你有没有想过如果他们死不承认，大家都会被你牵连进去。蒋瑶笑笑，当然想过，所以我再三叮嘱他们必须自愿去作证，而且不能让你知道，否则万一没成功岂不是很丢脸。尹彻有些愣住了，蒋瑶居然冒着被批评报复的风险为他赌了一把，幸亏郑凡和陈淑梅心理素质差，一施压就承认了，要是他们俩打死不认，估计学校也拿他们没办法。蒋瑶东城校霸的马甲要掉了吗？赵成给他发来信息让他小心，他转去一中的事情好像被死对头猜到了。这时尹彻拿了一个什么东西扔进他怀里，蒋瑶低头一看，是食堂早上卖的肉包子，两个还是热乎的，捧在手心里像个小火炉，有点烫手。他有些震惊了，怎么突然对我这么好？尹彻说给你的谢礼，谢谢你之前帮我。蒋瑶哭笑不得，终于看到哥的好了，是不是更加迷恋哥了？你吃过早饭没？尹彻迟疑了一瞬说吃了，一听就是没吃。蒋瑶没多想，直接把包子抵上了他的嘴，张开乖，分你一个。尹彻怔了怔，犹豫了会儿，慢慢张开嘴。蒋瑶忽然觉得手上的包子特别烫，烫得拿不稳。尹彻垂着眼，纤长的睫毛扑上了下，咬了一小口包子。张可回头问候桌借作业抄，目光无意间扫过最后排，惊的本子都甩飞了，一嗓子惊醒了后排的两人。尹彻匆匆远离，嚼着包子皮，含糊地说，味道还行，我不饿你吃吧。说完又觉得不妥，他吃过的东西怎么能让人再吃？蒋瑶却好像一点不在意，把他咬过的包子几口吃了下去，接着把另一个包子塞进他的桌肚。过了一会儿上课铃响完，蒋瑶突然说，我刚刚干嘛吃你吃过的包子？尹彻捏紧了笔，我怎么知道？你自己要吃的别嫌恶心。不恶心，就是怎么感觉这么不对劲呢？一直到回了宿舍，他还是没想明白到底是哪里不对劲，于是又去找了他同桌。兔崽子穿着白色的毛绒睡衣，看起来很暖和，也让人很想捏两把。蒋瑶忍住了这股危险的冲动，强行挤入。尹彻没好气的提醒他要主动点，当心妹子跟别人跑了。蒋瑶表示不可能，我俩可投缘了，刚刚还一起吐槽了他的前男友，你个臭弟。结果就是又被同桌踹了一脚，蒋瑶被踹了也还是乐呵呵的，还表示托他弟弟的福，自己很快就可以脱单了，等哥的终身大事解决了就帮你介绍对象。尹彻抿了抿唇，不用，我有喜欢的人了。蒋瑶猛了足足三秒，谁？我们班的还是外班的？我认识吗？尹彻静静地看了他一会儿，看得他心里都快发毛了。忽然听到自己同桌有喜欢的人，蒋瑶猛了足足三秒。尹彻和他说是玩笑，他瞬间松了口气，这种事能乱开玩笑吗？我的心脏都提到嗓子眼了。尹彻问，你反应这么大干什么？我有没有喜欢的人关你什么事？蒋瑶理直气壮的
当然关我的事，我最好的兄弟有喜欢的人了，居然现在才告诉我，我多伤心啊。而且万一你喜欢的是我呢？毕竟我跟你走得最近，对你最好，不嫌弃你的臭脾气。尹彻踹他一脚，打断他的话，让他滚回宿舍去，自己要睡了。蒋瑶面对紧闭的宿舍门，悲哀地叹了口气。兔崽子哪里都好，就是有点以貌取人，总是瞧不上他，也不知道长得多帅才能入兔崽子的眼。他这样的行吗？脑子里冷不防地跳出这个念头，宛如一道惊雷炸响，振聋发聩，把他自己炸懵了。比刚刚听见尹彻说我有喜欢的人了还猛。学校提倡冬跑能够增强抵抗力，于是把每天的课间操改成了800米慢跑。教室里听完广播的学生们心如死灰，痛不欲生。蒋瑶跑在最后，看见他同桌在他斜前方，校服拉链都没拉上，被风吹得飘扬起来，和他的发丝一样飘逸。蒋瑶不假思索地喊：撤撤，拉链拉上，不软烂你。他喊得响亮，一班的学生都听见了，连隔壁并列跑的五班同学也望了过来。尹彻无语，转过头想让他安静点，忽然看见五班队伍里的白雨薇也在望着他，视线一接触立刻转移了。蒋瑶有点着急地追上他：让你拉拉链怎么不听呢？感冒发烧了怎么办？还不是要哥帮你记笔记，国内字你又不乐意看。尹彻无奈拉上校服拉链，随后突然问：你打算什么时候跟白雨薇表白？蒋瑶一愣：兔崽子什么时候这么八卦了？尹彻想说我也不想这么八卦，但刚才白雨薇看他的眼神有种看透一切的感觉，似乎是没有恶意的，可还是让他很不自在。但是只能说你喜欢他就快点挑明，拖这么久干什么？蒋瑶神神秘秘的：这你就不懂了吧，暧昧期才是谈恋爱的精华所在。尹彻表示我是不懂，我只知道如果你喜欢一个人就应该给他安全感，不要让他不安。蒋瑶耸肩说的挺有道理，不过他没有不安，他没有很喜欢我，我也没有很喜欢他。听到蒋瑶要和别人玩暧昧还大胆发表渣男语录，尹彻有些愣了：你不喜欢他你吊着人家干什么？蒋瑶觉得冤枉，我没吊着他，是他吊着我好不好？我感觉他只是把我当朋友，但又表现得好像对我有那么点意思，令人迷惑啊。尹彻不信，觉得他说想找借口不想负起责任。蒋瑶被这话伤到了：你怎么总是瞧不起我呢？我在你眼里就这么差劲？再说了，我只跟他聊天发信息而已，什么都没做过，负什么责任？谈恋爱不就是你情我愿的事吗？我不情愿你还要逼我吗？尹彻深吸一口气，直截了当地问：不情愿就拒绝，觉得他不喜欢你就问清楚，现在这样算怎么回事？你是觉得跟一个漂亮妹子暧昧很有面子吗？这个问题问出来，空气瞬间凝滞。蒋瑶脸色沉了，笑意全无：你觉得我是这种人？你管我怎么谈恋爱？你又没喜欢的人，也没人喜欢你，你懂什么叫喜欢吗？尹彻刹那间没了声，怔怔地看着他，那眼神刺得他心脏一疼。蒋瑶惊醒，想道歉，但又不想做先低头的那个。他以为他们俩关系够亲近了，没想到尹彻会这么想，他有点失望。尹彻没再说什么，直接走了。这一冷战就是一整天，他以为到晚自习怎么都该结束了，结果直到回寝室也没等来一句道歉。倔强的兔崽子。蒋瑶无奈还是打开了信息，没办法，总得有个人先低头。发了条信息过去，等了十分钟也没有任何动静，他急了，一连发了好几条质问：你不打算理我了？至于吗？兄弟之间为这么点事吵架，我道歉行了吧？早上说错话了，对不起。等了会儿，尹彻回他：你没说错，是我说错了，对不起。蒋瑶绷了一天的神经终于松懈了，早这样不就完了？下次有什么事直接说清楚，吵架也好，道歉也好，都比冷战强。尹彻回了个嗯，乖的不可思议，难得一见。蒋瑶心里那点气彻底消了，回了条语音过去，再次道歉：你很好，特别好，肯定会有人喜欢你的。还有，我一会儿就去跟白雨薇问清楚，他到底什么意思，行吗？尹彻把这条语音转存到截取软件里，去头去尾只留下三个字：喜欢你。来来回回听了好多遍。蒋瑶说的那条语音被尹彻掐头去尾只留下我喜欢你三个字，那是陪着他走过很长一段阴暗的光。他睁着眼睛盯着墙壁，在黑暗中发呆。他只是希望蒋瑶可以认认真真的谈一段恋爱，不辜负别人也不辜负自己。毕竟蒋瑶那么好，要求又那么高，好不容易有个符合要求的白雨薇也发现了他的好，为什么不珍惜呢？但蒋瑶说的对他没资格管。这时白雨薇给他发来信息：开门见山，我会答应蒋瑶跟一起出去，是想气气前男友，也就是你弟影子。但是这阵子接触下来，觉得蒋瑶很不错，想试着交往，但我感觉你喜欢他是不是？如果你喜欢他的话，我立马退出。尹彻看愣了半天，沉默了许久，没有否认，最终回：蒋瑶只喜欢 Omega， 就算你退出了也轮不到我，我也不想让他喜欢我，请你不要告诉他。很多往事纷至沓来，占据了脑海，脖子上的疤疼的厉害，他蜷缩成一团，蒙在被子里浑浑噩噩地睡了过去。一般日常战斗的号角再度吹响，谁比本子乱飞，伴随着陈莹莹的怒吼。蒋瑶周末想约他一起出去见自己东城的兄弟，尹彻说自己周末约了医生。蒋瑶闻言下意识就急了：你生病了？我就说吧，不注意保暖，这个季节多容易生病啊。寝室有药吗？
没有的话我一会儿去医务室给你拿点，先对付着。尹彻微微皱眉，没生病，例行体检而已。你怎么这么唠叨？他一说蒋瑶也发觉了，自己最近好像话越来越多，尤其在这只兔崽子面前，简直像一位絮絮叨叨的老父亲。他以前明明是人狠话不多的酷哥路线啊。蒋瑶虽然废话多，但还挺有说服力。尹彻迟疑了会儿，最终答应了。人活在这世上，总要跟人打交道，认识些新朋友也挺好。结果马上就后悔了，好个屁！大街上人来人往，五个人高马大的男生站成笔直的一排，嗓门震天动地，冲面前人尊敬的鞠躬，喊了勾彻哥好。路人纷纷投来的目光怪异，怀疑他们搞帮派。尹彻转身就想走，蒋瑶拦住他，让他给个面子，他们都可想认识你了。后面传来中气十足一声，是的，姚哥。整齐划一，像是长年累月训练出来的。尹彻退后了步，轻声说，我以为就一两个人，哪想到是这么一群。蒋瑶也轻声回他，那我让他们都回去，就我们俩。爱而不自知的蒋瑶终于开窍，认清自己内心了。他豪迈的一挥手，把一群兄弟都遣散了，只有赵成抱紧他的胳膊不松手，还要请他俩吃饭。尹彻听到有人请客，只好留下他。蒋瑶深知自己同桌相当朴实无华，仿佛不是一位活在21世纪的青春期男孩，于是预定了一家 DIY 工坊，可以自己做手工饰品。然而和尹彻待久了，他忘了见识喜欢做手工的通常都是 Omega。 赵成这辈子都没被这么多 Omega 包围过，而且个个都在不停打量他，如坐针毡。蒋瑶吐槽，这真的很不 Alpha， 哥为你牺牲这么大，你怎么谢谢哥？尹彻头也不抬让他滚，没人逼着你。后面的赵成闻言眼睛瞪得像铜铃，一脸震惊。以他对蒋瑶的了解，眼前这个 Beta 下一秒就要完，一会儿该怎么劝架？他能把他姚哥拉开吗？万一砸了桌子椅子怎么办？他那点零花钱不够赔的呀。他已经想到卖身打工赔钱了，忽然听见他姚哥笑了声，行，是我自愿的。今天这家店喜欢吗？我搜索的时候看见还有好几家其他主题的，下次你来哥再陪你去。这下赵成的三观仿佛遭受了一场翻天覆地的巨大海啸。这特么还是他那位号称东城魔王，稍有不敬就把人按在地上摩擦，冷笑着说，知道自己在跟谁说话吗？是姚哥吗？编完手绳，蒋瑶让赵成去买完单，准备一起去吃饭。尹彻手里拿着那条刚编好的手绳，问我不戴首饰你要吗？不要就丢了。蒋瑶说自己也不戴啊。赵成摸了摸鼻子，有点不好意思，那什么，给我行吗？我觉得编的还挺好看的。尹彻微微皱眉没有回答，气氛略尴尬。蒋瑶又开始觉得自己浑身不对劲，尚未弄清楚，手已经伸了出去抢了过来。尹彻无语，你不是说不戴吗？蒋瑶捋起袖子，露出手腕，朝他笑了笑，你做的就戴，帮哥戴上。尹彻看了他半天，把手绳往他手里一扔，让他自己戴。出了 DIY 工房的门，走了没几步，尹彻说有东西忘拿了，又折回去了一趟。蒋瑶趁机把赵成拽到没人的角落，赵成，你刚刚什么意思？蒋瑶很少直呼他全名，每次喊绝对没好事。他浑身一抖，我没什么意思啊。蒋瑶脑子里那股不对劲的感觉愈演愈烈，像有一根弦越绷越紧，勒得脑仁疼。看到自己小弟想要同桌的手链，脑子里那股不对劲的感觉愈演愈烈，像有一根弦越绷越紧，勒得脑仁疼。赵成摸了摸鼻子，有些不好意思表示，自己看上尹彻了，他长这么好看，正常人都会动心吧？你就帮我一把呗。蒋瑶低吼着，帮个屁，他是 Beta， 你喜欢他干什么？这火来得莫名其妙，明明前不久自己还说要给尹彻介绍对象，但如今这个潜在的对象真的出现了，他却觉得这是不可理解。 Alpha 怎么能追 Beta？ 就算要追怎么能追他同桌？尹彻怎么能被其他人追？赵成无奈，这都21世纪了， Alpha 和 Beta 谈恋爱很正常啊，又不犯法。蒋瑶第一次觉得谈恋爱三个字这么烦躁恼人，快炸了，咬牙切齿说不行，他不喜欢 Alpha， 碰一下都不行。赵成还以为他在为自己着想，傻憨憨的笑了笑，看出来了，他是挺冷淡的，不过没什么，多接触接触就行了，有几个 Beta 能拒绝得了 Alpha 信息素，现在不喜欢，以后可能就主动要抱抱要亲亲了。蒋瑶脑子里的弦筝的一声崩断了，意识到之前已经猛地出手攥住了赵成的衣领。你要抱谁？赵成被勒住脖子，呼吸不畅，脸胀得通红，但最令人窒息的是眼前人陡然爆发的信息素。蒋瑶控制不住自己暴怒疯长的信息素，他像只被侵犯领地的野兽，危机感达到了巅峰，无差别的攻击所有潜在的敌人。怎么会这样？这根本不像他，不就是赵成要追尹彻吗？不就是尹彻会和别人在一起吗？不就是尹彻会离开他吗？不想，一点都不想，只想把那人拽过来，拽到自己身边，永远不让那人离开。那一晚在夜色中奔跑时未能伸出去的手，未能搞清楚的念头，这一刻终于全都清楚了。认清自己内心后的蒋瑶动作很快，他给自己同桌买了个小蛋糕刷好感，尹彻表示自己不爱吃，让他送给白雨薇吧。蒋瑶一时没说话，脚踩在课桌的杠子上，椅子腿翘起来，轻轻的前后摇晃，望着天花板。给他呀？不太好吧，昨晚刚拒绝了他。
影彻手里的笔顿住，问他同意跟你交往了，你拒绝了，为什么？你不是也想跟他试试吗？蒋瑶抬手推了下眼镜，浅浅的笑了笑，因为有其他想追的人了。听说两个互相暗恋的人会心有灵犀，但是你们两个的频道怎么一直对不上呢？影彻听到他说有别的想追的人，反应相当冷淡，冷淡中还有一丝鄙夷，果然是渣男，懒得跟他多废话，转回头，你爱追谁追谁，但要是再让我看到你玩弄别人感情，我肯定要跟你打一架，做好心理准备。蒋瑶趴到课桌上，伸出手指把小蛋糕往他那推了推，这次怕是我要被玩弄感情了。我想追的那个人不怎么待见我，兔崽子，给哥出出主意呗。影彻本来不想搭理他，但无意间贴到了蒋瑶的左手手腕，系着他编的手绳，于是收下贿赂，不待见你不是很正常吗？少说话多用心，人家就待见你了。蒋瑶摇头，他是外貌协会，所以不待见我。影彻闻言又把蛋糕推了回去，表示那没戏，换一个吧。蒋瑶的目光有点复杂，行吧，我明白了，但就算没希望我也想尽力试试。影彻心烦意乱，以蒋瑶的择偶标准，这回要追的估计又是个漂亮的妹，爱追谁追谁吧，不要再告诉他了，他一点都不想知道。晚上洗完澡擦着头发，蒋瑶端着热好的牛奶敲响了他的门，问你最近是不是没睡好。影彻的手顿了顿，还行吧，做噩梦而已。蒋瑶开玩笑问什么噩梦，梦见自己穿女仆装吗？影彻踹他一脚，我敢穿你敢看吗？踹他的时候露出了一小截白皙的脚踝，一晃而过，似乎系了什么东西。蒋瑶还没看清，问你脚上系了什么，是不是那种保平安的，从小就系着。影彻立马收回了脚，重新挡住了脚踝，没否认也没承认，让他赶紧回宿舍去。蒋瑶笑笑指了指自己的左边嘴角，这里沾到了。影彻下意识的伸舌舔，蒋瑶喉结微微一动，又指右边说这里也有。影彻接着舔右边，蒋瑶见状抽了张桌上的抽纸伸过去，影彻微怔，手指的温度透过薄薄的纸巾触到他的嘴角，像是直接被蒋瑶的手指抚摸一样，似乎记得蒋瑶替他擦的这处地方是他舔过的，也可能是他的错觉，但蒋瑶最近有点霸道，应该不是错觉。以前如果要做这种亲近的动作，蒋瑶一定会征求他的同意，就像上次帮他脱外套上样，而最近的蒋瑶有种无法形容的侵略性，一点点逼近他的防线，一点点入侵他的领地，仿佛在试探他的容忍底线。最近的蒋瑶有种无法形容的侵略性，一点点逼近他的防线，一点点入侵他的领地，仿佛在试探他的容忍底线。蒋瑶轻声问他，兔崽子，有没有对我改观一点？影彻问你指哪方面？蒋瑶拨弄着自己的刘海，眼神似乎有些闪躲，就你有没有觉得虽然我各方面都挺一般，但也有让你让人觉得心动的地方？影彻表示，你问我不如问别人。蒋瑶放下手，怕了生气，行吧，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这个问题太难答了，即便蒋瑶处处都令他心动，他又怎么知道别人会不会心动呢？游园会当晚，蒋瑶带着汪小柔过来参观，还把自己同桌介绍给他认识，小柔，这是哥哥的同桌，叫尹哥哥。汪小柔惊呼，哥哥，尹哥哥好帅啊。蒋瑶笑着摸了摸他的头顶，那是，来，再叫旁边这个，跟我喊，臭弟弟。汪小柔困惑，为什么呀？这个哥哥也很帅啊。蒋瑶委屈脸说，小柔，他骂过哥哥。汪小柔立刻皱起眉头，奶凶奶凶的喊，臭弟弟，不准骂我哥哥。影彻瞪了偷笑的蒋瑶一眼，他才收敛，表示自己妹妹去逛逛，临走时又凑到同桌耳边小声说，撤撤，我刚出去给你带了东西，一会儿游园会结束了去寝室找我。夜色渐深，月上梢头，影彻趁着校门打开溜进了学校，直接回宿舍，拿着作为回礼的玫瑰敲响了同桌的门。蒋瑶校服还没换，身上贴了不少汪小柔做游戏赢得的贴纸，看着有点滑稽，注意到他手里的东西问，你买花给谁的？影彻把花塞给他，送给你要追的那个人去，快点，再晚就来不及了。蒋瑶愣愣的拿着花看了半晌，问，你在帮我追人吗？不然呢，光凭你追到什么时候去？蒋瑶把玩着那只用包装纸和丝带精心装饰的玫瑰，脸上没什么表情，良久勾起嘴角，笑意很淡，不用你操心，我自己会送的，而且一只太少了，我想送他很多很多只。不知道为什么，影彻觉得他看起来不太开心，好像弄巧成拙了。他抿了抿唇，嗯，是太少了，抱歉，考虑不周。蒋瑶走到书桌边，放下玫瑰朝他招招手，没事，不说这些了，来看看我给你带的东西，礼尚往来，我也送你一条，上次那条编的太丑了，拿不出手。手绳的编法和他那条灰褐色的一模一样，连结子都打在同一个地方，像是一对。手绳的编法和他那条灰褐色的一模一样，连结子都打在同一个地方，像是一对。影彻却没接过来，表示自己不能要，太像情侣款了会被人误会，要么你重新编换种样式。蒋瑶突然不乐意了，误会就误会，怎么了？影彻摇头，
不太好。如果被你要追的人看见了，不太好。蒋瑶却往另一个方向想了，脸色有点难看。什么不太好？不想跟我扯上那种关系，觉得丢脸。是不是在你心里，我作为 Alpha 一无是处？尹彻脑子里有很多话想说，张了张嘴，却不知道先说哪一句，哪一句都有可能暴露他那些隐秘的心思。好在这时，蒋瑶的手机响了，拯救了这一隅的尴尬沉默。尹彻松了口气，但下一秒，看见接起电话的蒋瑶脸色变得更难看，那头不知道说了什么，蒋瑶明显恼火了，脏字都骂了出来，挂了电话立刻往外冲。尹彻追上去问，怎么了？谁的电话？蒋瑶来不及解释太多，简明扼要地说，你别跟过来，以前东城的一个混子跟我有仇，找到我们学校来了，白雨薇在他手上。尹彻不听劝，跟着他一起跑下楼，借着亮起的自动感应路灯，尹彻看清了一个是白雨薇，另一个不认识，那人也看见了他，让他滚远点，这快递被老子征用了，老子在等人。尹彻指了指旁边杵了半天被无视的蒋瑶问，等他吗？那人狐疑地看了蒋瑶一眼，他是谁？老子没见过这么非主流的人。蒋瑶低下头，刘海挡住了眼，朝他走过去，让他仔细看看。那人还真往前了一步，正要靠近看看，突然感觉到一股无形的压力迎面而来，很熟悉很恐怖的一股压力。刚想开口，蒋瑶就迅速擒住他的手臂，弯腰使劲一个漂亮的过肩摔，把人往地上重重一砸。是我呀，潘辉，不认的老朋友了，有什么事冲我来，带走我同学算什么男人？潘辉疼得嗷嗷乱叫，我听你同学说他是你女朋友，就蒋瑶忽然抬头看了尹彻一眼，就想用来威胁我，以为我会听你的。潘辉，我什么脾气你不知道吗？而且我今晚心情特别差。白雨薇刚刚被潘辉的信息素压制，摇摇晃晃地站起来提醒蒋瑶，你当心，他信息素很强。但他很快意识到，现在闻到的那股更强的信息素不是来自潘辉。蒋瑶迅速擒住他的手臂，弯腰使劲一个漂亮的过肩摔，随后让他们先回去，接下来画面会比较残忍，不要看了。潘辉一听这话，吓得滋哇乱叫。尹彻出声喊他别打架，蒋瑶手一顿问，我打架很厉害，这算一个优点吗？尹彻说不算。蒋瑶自嘲，那我真的是一无是处了，既然打不打架我在你心里都是这副样子，我为什么要听你的？白雨薇怕看见过于残暴的画面，立刻捂住眼睛转过身，然而他还头晕着，一时没站稳，脚下一滑，扑通一声摔进了小池塘里。尹彻不会游泳，想把外套脱了扔过去，让白雨薇拽住把他拉上岸。蒋瑶一拳打晕了潘辉，迅速脱下外套让尹彻穿上，我去，你穿上别着凉。随后摘了眼镜，一头扎进池子里。尹彻还没来得及开始担心，蒋瑶已经捞起了虚弱的白雨薇。蒋瑶浑身湿透，头发滴滴答答的滴着水，他随手把湿发往后一捋，拽起昏迷不醒的潘辉说，你送他回寝室，我把这人交到门卫那儿去，应该不敢再来了。尹彻怔怔的看着他没有说话。蒋瑶不明所以问，怎么了？刚说完他就意识到怎么了，要命。偏偏在这个节骨眼，这个最不该暴露的时刻，晚风炎凉，小池塘边的两人沉默对视。尹彻目不转睛地盯了他半天，然后抬起手揉了揉眼，凑近一步继续盯他，像一个好奇宝宝，眼睛瞪得很大，明亮澄澈。蒋瑶也忍不住盯着他看，未免太过可爱了，但眼下时间耽误不起，他不能沉迷美色，于是深呼吸找回镇定，有什么事一会再说行吗？我先去把这人处理了。尹彻回神移开目光，你注意安全，语气低柔和以往截然不同。蒋瑶顿时心凉了半截，这暴露的真的太不是时候了。处理完潘辉，他回寝室先冲了个热水澡，冲掉一身寒气，心里还是冷。看到扔在桌上的那条他花了两个小时编出来却没被接受的手绳，不知道该说什么，或许就这样放弃比较好。他犹豫了下，还是发信息问尹彻要不要过来，刚刚尹彻应该看到他真实的样子了，会喜欢吗？还是会觉得他依然一无是处？如果因为这样就喜欢上他的话，好像也没什么值得高兴的。信息发出去半天没人回复，蒋瑶的头发都快被暖气烘干了，躺在床上闭着眼睛，脑子里很乱。蒋瑶的 CPU 都要干烧了，躺在床上闭着眼睛，脑子里很乱。为什么会喜欢上一个 beta？ 为什么这个 beta 不喜欢他？没思考出一个结果，困意先逐渐涌了上来。半梦半醒间，听见宿舍门被敲了两下，他一时间没反应过来，仍眯着眼。来人脚步很轻，但也不是完全听不见，能感觉到正在慢慢靠近他的床边。熟悉的淡淡的沐浴乳清香，像是雨后的青草，又像是融化的冰泉。如果信息素有气味，那尹彻的气味应该就是这样的。蒋瑶猜测着，偷偷进门是来做什么呢？来确定他究竟长什么样吗？尹彻一声不吭地在床边站了半天，寝室里顶灯开着，灯光明亮，如果要看他的模样，应该早就看得一清二楚了。时间变得特别难熬，每一秒过去，心里的火就往上窜一截。蒋瑶忍不住了，打算睁眼直接问清楚。这时他垂在床边的手忽然被什么东西碰了下，很轻很软，迅速地蹭过他的手背，
他倏地睁开眼，尹彻抿了抿唇，微微翘起嘴角，很快放下来，打算起身离开。头顶冷不防的响起一道声音：“你在干什么？”尹彻反应很快，立刻像什么都没做一样，面无表情地说：“来看看你冻死没？没有我就回去了。”蒋瑶眼镜没戴，刘海也拨在后面，垂着眼看问他：“现在是不是觉得我还行了？”尹彻想从眼前这张脸上移开目光，但又实在移不开。嗯，还行吧。长相就真的这么重要吗？一个小时前我在这里送你礼物，你不要怕被人以为跟我是一对。现在你跑来偷袭我，亲我的手，我以为你会不一样。明明是梦寐以求的场景，却感觉像是失恋了。他说不清此刻对谁更失望，是因为外表而态度180度转变的尹彻，还是一无是处到头来依然只能靠外表获得喜欢的自己。尹彻依旧神色冷淡：“我没有亲你手，不小心碰到的。”蒋瑶追问：“为什么会离我这么近？近到能不小心碰到我的手？平时碰下你衣服都要被你踹，你不是最讨厌 Alpha 吗？还是说你只是讨厌你看不上的 Alpha？” 尹彻很镇定地反驳：“我没有看不上你，我把你当朋友。倒是你为什么要瞒着我，瞒着大家？你这样的追谁追不上，还要我出主意故意耍我吗？”蒋瑶表示：“兔崽子死不承认也喜欢自己，该怎么破？”在线的挺急的，他无话可说，发现自己在尹彻面前嘴越来越笨。我有自己的理由，暂时不想说，麻烦你替我瞒着。你回去吧，明天还要上课。尹彻张了张嘴，似乎仍有话要说，但终究没说出口。他走的时候，视线迅速掠过了某样东西，似乎有点在意。蒋瑶敏锐地捕捉到了，顺着他的视线望过去，拿起那条手绳，扬眉看他：“现在想要了？可我不是很想给了，现在给变味了。”尹彻表示自己没说要。蒋瑶闻言毫不犹豫地连绳带盒丢进了废纸篓，一切结束。去他妹的爱情，怎么会喜欢这么个没良心的兔崽子？昨晚过后，他们俩之间的气氛变得有点微妙，明明还没表白，却好像连兄弟都快当不成了。社团课蒋瑶买了一大包五颜六色的折纸，说是要让他交到现在还没拆开过。尹彻开了台灯，很耐心地教他。蒋瑶一开始还能认真听，听着听着注意力就转移到身旁的人身上去了。尹彻今天看起来和以前没什么不一样，对他的态度似乎没有改变。若不是昨晚亲身感受到尹彻亲他的手背，亲眼看见尹彻盯着他的脸发呆，几乎要以为尹彻其实是外表如粪土，一点也没对他动心。尹彻折好一颗星星放到他面前，让他照着折一颗试试。蒋瑶压根没听进去，自由发挥，折出来一坨不知道有多少个角多角星。尹彻看完表示：“你还是退社吧。”蒋瑶闻言心道：“起码兔崽子还会损他，挺好，兄弟应该能继续当下去。”教了一节课，蒋瑶依然没能折出颗像样的星星，尹彻放弃了。等材料收拾完，背起书包拖着行李箱，像是要离家出走。我弟在等我，先走了。蒋瑶冲他扯了扯嘴角：“好，拜拜。”尹彻在门口踌躇了会儿，手握紧了行李箱的拉杆，低喊：“喂，明年见。”说完拉起行李箱，头也不回地走了，徒留蒋瑶一个人在寝室里发呆。他果然还是喜欢。尹彻回到自己卧室，洗了个澡，趴着看手机，翘起脚，脚踝上的红绳跟着一晃一晃。班级群里很热闹，有人晒晚饭，有人打游戏，有人发段子，多数是些没营养的闲聊吹笔。蒋瑶表白名场面终于来了。尹彻看了会儿叽叽喳喳的班级群，发现蒋瑶没出声。正在他好奇蒋瑶在干嘛的时候，就收到对方发来的视频通话。尹彻愣了愣接了，蒋瑶也躺在床上，屏幕拉近那张脸俊的张扬不羁，平时笑得阳光，一副暖男的样子，现在勾唇的样子却很痞坏。校园里最受欢迎的两种男生类型，蒋瑶一个人全占了，真够得天独厚的。蒋瑶问：“还有五分钟，你要许个新年愿望吗？”“我先说呀，我今年最开心的事就是跟你做了同桌，希望到毕业都跟你是同桌。”尹彻愣了愣，说了声“我愿意”。蒋瑶呆住，窗外传来远处烟花升空炸开的响声。尹彻抬眼望，又重复了遍：“我说我愿意，我今年最开心的事也是跟你做了同桌，大概也是这辈子最开心的事。”“谢了，蒋瑶。”蒋瑶深呼吸，重复三次，做足了心理准备，终于开口：“那我还有个愿望，我希望今年能凭我的个人魅力追到我喜欢的人。”尹彻安静了一秒：“哦，那你加油。”蒋瑶定定地看着他：“但我现在后悔了，我等不及了，我想通了，凭长相，凭人格，凭什么都好，只要他喜欢，只要能快点追到他，我干嘛这么矫情，这么固执？一会儿计较他是不是 Omega， 一会儿计较他是不是外貌协会，有什么关系？我干嘛要被这些自己设立的原则限制住？我早该想明白了，我喜欢他，他就是我的原则。”蒋瑶越说音量越高，晚风载着他的低语飘过万家灯火，飘入尹彻耳朵里。他正了好一会儿，渐渐回神，想为自己以前认为蒋瑶恋爱中情商低而道歉。原来挺能说会道的，你把这些话说给你喜欢的人听，肯定能追到，祝你好运。蒋瑶也笑：“真的吗？可我已经说完了，为什么他一点反应都没有？”尹彻问：“你已经说过了，他没答应吗？”
蒋瑶没回话，继续勾着笑看他。尹彻渐渐回味过来，事情似乎不是他想的那样，蒋瑶说的那个人似乎不是别人。蒋瑶笑意愈深，目光从始至终都没有离开过他。他哪里都好，就是有点傻。别愣着了，说你呢，就是你，我想追的人，我喜欢的人，我的原则都是你。尹彻，跟我在一起吧，再对我说一次我愿意好吗？别愣着了，说你呢，就是你，我想追的人，我喜欢的人，我的原则都是你。尹彻，跟我在一起吧，再对我说一次我愿意好吗？尹彻那张酷酷的小脸上是大写的冷漠，我拒绝。蒋瑶急了，为什么？你起码给我个理由，让我知道我哪做的不够好吧。跟你好不好没关系，我高中阶段不想早恋。蒋瑶裂开了，就这？我以为我已经够保守了，没想到遇上个小古董。兔崽子，这都几几年了，大清已经亡了。尹彻看着他，还有一个原因，我有隐疾，很难治的病，性激素缺失症，没有性激素也闻不到性激素。蒋瑶一怔，没想到是这个毛病，难怪上次他故意放性激素，尹彻说闻不到，原来是真的闻不到。我可以问问，不一定治不好，就算治不好也没多大影响吧。你是贝塔，本来就不怎么需要性激素。尹彻给这个状况外的傻子科普，你学过生物没？我释放不出性激素，也就是说没法和 Alpha 性激素交融，没法生孩子，懂吗？蒋瑶愣住，突然整张脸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红了。你干嘛说这个？你想给我生吗？尹彻也愣住，然后脸也迅速烧起来，滚烫滚烫。我只是给你科普，你想到哪里去了？蒋瑶一只手捂住脸，耳朵通红。兔崽子，你不用想那么久以后的事，生不生我都能接受。尹彻很想堵住他嘴，谁说要给你生了？闭嘴，我不喜欢你，随便你追谁，别来追我，你追不到的。蒋瑶17年以来第一次这么喜欢一个人，也是17年以来第一次被人拒绝的这么惨，终究是错付了呀。蒋瑶在晚自习上还算安分，但一回寝室，该要面对的终究来了，单手撑着306的门，躲我三天，牛啊，彻哥。尹彻使尽了力气也关不上，终于意识到他们之间力量悬殊，放弃了挣扎，问你想干嘛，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蒋瑶晃了晃手里的方盒，不干嘛，给你热杯牛奶就回去。尹彻不信，结果蒋瑶真的看着他喝完热牛奶后就回去了，什么话都没说，什么小动作都没做，明明没答应，明明没在一起，怎么这么像情侣的日常相处呢？尹彻搞不懂，蒙上被子，反思了很久，最终得出一个结论，这一定是蒋瑶的温柔陷阱，想让他一点点沦陷，没用，他早就在陷阱里了，他想不通为什么会这样。蒋瑶想用温柔陷阱，想让尹彻一点点沦陷，但是他不知道，尹彻早就在陷阱里了。尹彻预想中，拒绝了他之后，蒋瑶应该会放弃，应该会远离，应该会去追别人，怎么会反而对他更亲近了呢？是他表现的还不够冷淡吗？蒋瑶用笔戳了戳他的手背，下周五我生日，晚上有活动来吗？他果断拒绝不去。蒋瑶一脸委屈，为什么那么冷淡啊？一阵微风吹过，有几片雪花晃晃悠悠的落到了尹彻的发梢上，太轻了，本人并没有察觉。蒋瑶犹豫了下，还是伸出了手，你头发上沾到雪了。他动作很快，开口的时候已经把雪扶走了，尹彻来不及躲，蒋瑶的手没收回去，悬在后脑勺处轻笑，头发可以碰，那这样呢？他的手缓缓往前，手心贴到了细软的发丝上，接着五指轻轻地插入发间。尹彻看着面前渐渐放大的脸，目光失了焦距，有些恍惚，七岁之后除了父母，就没有人这样轻易地摸过他的头发，奇怪的是他竟然不抗拒。蒋瑶已经靠得很近了，彼此温热的呼吸交汇，空气变得更热，雪花一触即融。这样都不踹我，那我可不可以做点更过分的事？尹彻忽然感觉后颈一凉，他的手缓缓往下触到了他高领毛衣没遮住的那一小片肌肤。尹彻僵在自己的座位上，像被人点了穴一动不动。蒋瑶低声问，为什么还不踹我？兔崽子，你这样会让我得寸进尺的。尹彻不知道该做出什么反应，和上次握手不一样，这次蒋瑶是有意碰他的，带着 Alpha 的强势和侵略破开他的最后层防线。他才发现他自诩坚不可摧的防线这么脆弱，任何一个比他强的 Alpha 只要想都可以轻而易举地闯入触碰他，和十年前没什么两样。蒋瑶看他表情不太对劲，立刻收回手。你脸色怎么这么白，不舒服吗？收到一半猛地被人扣住手腕，要不是反应快迅速站起来转了个身抽出了手，手臂这会儿估计已经被折断了。我跟你哥聊天碍着你了，不关你的事吧？尹泽听了这话忽然卡住，回神质问，怎么不关我事了？聊天需要动手动脚吗？尹彻皱眉揉着太阳穴，让他们别吵了，目光投向尹泽问，找自己什么事？尹泽靠到他跟前小声说，妈让你这个星期回去一趟，冯医生说他可能有办法了。当弟弟和男朋友同时掉水里应该救哪个？在线的挺急的，蒋瑶本来靠在后边的柜子上，给他俩兄弟留出私人空间，听到尹泽的话后大步走过来，
什么办法？你哥的隐疾能治好了？尹泽突然瞪大眼，错愕地看向尹彻，你把这都告诉他了？尹彻还有点怔，但还是嗯了声。尹泽刚吸下去的怒火又蹭得燃起，没见过你这么不要脸的。蒋瑶笑了，我得谢谢你，弟弟要不是你，我都不知道你哥原来对我这么特别。不要脸可耻但有用，为什么不承认你哥就是更喜欢我一点呢？尹泽呵呵好笑，他为什么要喜欢你这么个一无是处的 Alpha？ 蒋瑶眯眼，因为我优秀啊。问问你哥，我是不是比你强？尹泽仿佛听见了天大的笑话，你听他说什么了吗？他有妄想症吧？不就是上次破了我的记录吗？就一次而已，谁知道是不是碰巧？蒋瑶笑意不减，那我们比比，下周长跑测试，看是不是巧合。要是你输了，就对你哥放尊重点，行吗？尹泽不甘示弱，呵，你不如先想想你输了怎么办。你要是输了，不准再碰我哥一下。蒋瑶走到他跟前，拍了拍他的肩，压低声音，可以，但仅限于你哥不同意的情况。如果你哥允许我碰，我只能恭敬不如从命了。时间很快就到了比赛这天，尹彻知道蒋瑶一定能更快，小声嘀咕，你如果赢了不要嘲笑他，他心高气傲，我怕他不开心。蒋瑶笑笑，我只要赢了他，他肯定会不开心。尹彻张了张嘴没说话，但意思已经很明显了。蒋瑶伸手想去揉他的头发，伸到一半还是退了回去。真偏心啊你，想让我故意输，你就没想过我会不开心吗？你是不是把我想得太没心没肺了？尹彻沉默了会儿，回归到第一点要求，那你别嘲笑他就行了，尤其别说我更那什么你。我弟才是我最重要的人，我亏欠他很多。蒋瑶看了他良久表示，那你也要记得，你也欠我一次人情，我早晚会要回来的。两个人的赌约早已传得人尽皆知，哨声一响，蒋瑶始终领先在第一个，但最终公布成绩时却是输了。尹泽下巴快抬到天上去了，蒋瑶把被风吹开的刘海拨回原位，转身走向他满不在乎的耸肩。真男人从不在老婆面前找面子，为了让尹彻能参加自己生日会，他故意输掉比赛。尹彻目光复杂地看着他，谁让你故意输了？我说的是你别嘲笑他，听不懂吗？蒋瑶笑了笑，我要是赢了他肯定不高兴，他不高兴把气撒你头上，你也不高兴，我不想让你不高兴。尹彻看着他，那你呢？你会不高兴吗？蒋瑶狡黠地眨了眨眼，能让你在乎我高不高兴，我就很高兴了，何况还能让你欠我一个人情。这周五晚上，懂？原来都是算计好的。尹彻咬咬牙，蒋瑶心情舒畅了，再问个小问题行吗？你那个臭弟弟是你最重要的人，那我是不是第二重要？尹彻说不是。蒋瑶不死心问那是多少名，你应该知道我跑得很快，哪怕现在是第一百名，我也能追到第一名，让你弟当心。不过最应该当心的是你，因为等我赢得第一名，你就是我的奖品。很快就到了周五，他们一起上了地铁，蒋瑶很自然地和他搭话，你弟上次说的那什么医生是不是能治好你的隐疾？治好以后是不是就有信息素了？尹彻忽然觉得心里很烦，大概吧，但我不想治，因为要治好可能会遭罪，我宁可不治。他没有告诉蒋瑶，这个病如果治疗后没有反应，最坏的结果就是死亡了。蒋瑶若有所思了会认真地看着他，反正不管你做什么决定，只要不影响你的身体健康，我都支持。蒋瑶在进门前摘了眼镜，刘海也捋了上去。尹彻看着他那张陡然帅气的脸，你的眼镜和刘海是不是施了什么障眼法？为什么区别这么大？蒋瑶笑笑，我可是找了专门的造型师设计的，他说如果一个人身上某个地方特别突出，那只要挡住这个地方，就会立刻变得平庸。所以我穿上了衣服。尹彻反应了会儿才明白他在说什么，一脚踹过去。别墅里赵成他们早就到了，里间 KTV 包房隔着门传出鬼哭狼嚎的歌声。尹彻发现蒋瑶在这些兄弟里的人气和威信不是一般的高，他是蒋瑶唯一带来的人，周围人立刻对他另眼相待，主动让出座位给他。24点游戏重新开始，尹彻和他对着干，赢了13次，蒋瑶赢了15次。蒋瑶靠倒在沙发上敲起腿，一脸得意，兔崽子，服不服？过来领罚。其他人立刻兴奋了，蒋瑶的惩罚手段一定相当变态相当劲爆，所有人眼睛都不敢眨。蒋瑶靠倒在沙发上敲起腿，一脸得意，兔崽子，服不服？过来领罚。赌注是两人一起吃同一块饼干。尹彻有点怕蒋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乱来，但话已经放出去了，他不想言而无信，只能硬着头皮上。他慢吞吞地挪过去，靠近蒋瑶，手悄悄攥成拳，劲到只剩下半根时，他整个人都哆嗦，及时咬断了饼干。所有人都呆了，这算什么惩罚？强暴强吻呢？劲爆的画面呢？蒋瑶赶紧站起来解围，你们不知道，我同桌他脾气硬，能乖乖听我的话已经很不容易了。你们饿了吗？我点外卖。众人高呼谢谢瑶哥，转眼就把刚才的事忘在了脑后。蒋瑶趁机把他同桌拽出来，带到距离人群稍远的吧台，并和他解释，他们这群人平时就这样爱开玩笑，让他别介意，我订了上次那家的蛋糕，一会儿帮我切行吗？
尹彻觉得有些奇怪，为什么是我来切？不应该是你这个大寿星吗？蒋瑶无语，望天叹气，还能为什么？因为喜欢你啊。隔了几个星期再次听到这句话，心脏又震了震，而且现在面对着面，更加无处可躲。尹彻的手不知道该往哪放。蒋瑶见状笑笑拍了拍他的后背，别慌，没逼你现在给答复，不过今天过后就成年了，单身优质 Alpha 很抢手的，你最好动作快一点。尹彻心想，你没成年也已经很抢手了，垂眸笑了笑说，我还以为你比我小，原来我们一样大。蒋瑶说自己是因为需要适应环境就多读了一年，又问起他的原因，尹彻停顿了会儿，身上做了两处手术，休养了一年，被问起是什么病，也只是说记不清了。蒋瑶见他不愿说便不追问了，瑶低头转着那条手绳，我爹以前每年生日都会送我喜欢的东西，但这次送了我一件很特别的礼物，是一支抑制剂。尹彻微愣，抑制剂通常都是给 Omega 用的，延缓发热期，给 Alpha 用的也有，但很少人用。信息素是 Alpha 力量的象征，谁没事会压抑自己的实力，我爹说虽然我成年了，但还是有很多不成熟的地方，他希望我对自己负责，对别人负责，如果有喜欢的人用真心去打动，不要用信息素。蒋瑶的生日礼物居然是一支抑制剂，只因他爹和他说，如果有喜欢的人用真心去打动，不要用信息素。 Alpha 通过信息素来征服对象不是什么新鲜事，很多 Omega 也确实仰慕信息素强的 Alpha， 生理本能你情我愿没什么不同。尹彻觉得他爹的想法挺与众不同的，我爹一向这样不走寻常路，他还跟我说过这么段话，我以前不懂，现在好像懂了，上天给了我们属性之分，只是给我们指了一条路，比如 Alpha 要强大，要保护弱者， Omega 要柔弱，要善解人意，但我们并不是非要走这条路不可，要过怎样的人生，要找怎样的伴侣，掌控权都在我们自己手里，生理的羁绊是浅显的，感情的契合才是深刻的，爱你爱的人，对你爱的人忠诚。尹彻良久才从这段话里回味过来，你爹说的真好。蛋糕吃完后，宿舍其实已经锁门了，但是尹彻执意要回去。蒋瑶默不作声地盯着他，忽然笑了，笑意很淡，我刚刚许的生日愿望和那天晚上一样，追到喜欢的人，其实我心里一点底都没有，你能告诉我我哪里做的不好吗？比如今晚为什么一定要回去，我做什么能让你留下来？我就想你能陪我过完这个生日。尹彻透过夜色看他，印象里蒋瑶总是自信到近乎自恋，好像从来没露出过这样的神色，小心翼翼的祈求般的，他强迫自己不要转移视线，你做的都很好，只是追错了人而已。再一次被拒绝，蒋瑶定定的看了他很久，想从他脸上找出一丝撒谎的痕迹，却什么也没找到。尹彻真的不喜欢他，无奈笑笑说，我刚刚把愿望改了，改成希望今晚能送你回学校，可以帮我实现吗？尹彻不知道还能说什么，少年笑得纯粹不含一丝杂质，他不忍再拒绝了。平常总是话很多蒋瑶全程都很安静，尹彻忍不住往旁边瞥了一眼，发现他闭着眼睛似乎在小气，他的目光转向车窗外，从东城八中到西城一中不过30公里，但这30公里隔了百万人，从某种意义上来说，两个人的相遇是一种奇迹。尹彻心想，蒋瑶是他生命里的奇迹，但他还需要另一个奇迹，上天真的会赐予一个人两次奇迹吗？到宿舍的时候，尹彻已经睡着了，他只好把人背回了宿舍。蒋瑶是尹彻生命里的奇迹，是他的光，上天真的会赐予一个人两次奇迹吗？为了让尹彻睡得舒服点，蒋瑶就打算帮他脱外套，他扶着尹彻的后背把他半搂在怀里，衣服脱完他还有点不舍得放手。兔崽子歪着脑袋眉头微抿，好像梦里也有什么烦心事。蒋瑶的手隔着毛衣轻拍他的后背，在他耳边低声哄着。过了几分钟，尹彻的眉头才舒展开，蒋瑶接着蹲下去替他脱鞋，却忽然摸到了一样软塌塌的东西，像是绳子，他有点好奇，把裤脚管往上拉了拉，确实是一条红绳，不过编得特别难看，歪七扭八节都打错了毛毛糙糙，那是蒋瑶没编好丢弃的废绳，现在红绳的连结处被人打了一个牢牢的死结，除非剪断，否则一辈子都不可能解开。蒋瑶嘴角露出一抹笑，心想终于抓住这兔崽子的尾巴了。尹彻醒来的时候头昏脑胀，迷迷蒙蒙的看着床铺，忽然发现身上盖的被子不是自己的，再抬头整个寝室都不是自己的，立刻掀开被子下地，他动静有点大，吵醒了趴在书桌边睡觉的人。蒋瑶嗓音沙哑，眯着眼抓了抓自己的头发，醒了呀，睡得舒服吗？我的床。尹彻穿上鞋和外套，表示太硬了，没睡好。蒋瑶活动了下酸麻的胳膊腿，走到他面前嗅了嗅空气，尹彻吓得后退一步。蒋瑶懒散的笑了笑，带着点痞，可惜你闻不到信息素，你现在浑身都是我的味道。尹彻抓起枕头砸到他脸上，一点都不想闻。我回去了。蒋瑶插着兜眼神有点古怪看着他，说了句慢走。尹彻说不上哪古怪，就觉得好像被盯上了。10分钟后刚离开的人去而复返，蒋瑶仍站在原地问怎么了。尹彻有些急，让他把赵成的号码给自己，有东西落在别墅了，我再回去一趟。蒋瑶明知故问说，这么重要吗？什么东西？
我让他帮你找。尹彻迟疑片刻，扭头就走。你让他先别离开，给我开门，我很快就过去。结果身后传来一声，是这条吗？尹彻脚步一滞，脑子里突突的跳，僵硬的缓缓转身。蒋瑶手里捏着条剪断了的红绳，挑眉说，因为是我做的，所以很重要。蒋瑶一步步逼近，耍我呢，兔崽子。我认认真真表白，认认真真追你，你跟我玩欲擒故纵。兔崽子，你耍我呢，我认认真真表白，认认真真追你，你跟我玩欲擒故纵。尹彻终于也掉马了，他咽了口唾沫，刚说了我没，就被蒋瑶沉声打断。那你解释一下这绳子怎么回事？那天我明明扔在店里了，你又回去了一趟，就是去拿这个吧，还特意系在脚上，你告诉我为什么。尹彻被他逼得节节后退，直到后背贴到门上，无路可退，毫无逃避的余地。你都已经知道为什么了，别问了。蒋瑶低下头靠得很近，我要听你亲口说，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尹彻的睫毛颤了颤，蒋瑶这样的男孩子应该没人能招架得住，反正他不能，从来都不能。如实说了是运动会。蒋瑶怔住，轻轻的倒吸了一口气，这么早？骗我的吧？那你还让我去追白雨薇？好吧，这段先不提，可现在我说要追你，你为什么拒绝我？他又逼近了些，说话时的气息喷洒在脸上。尹彻不自在的扭头，因为很麻烦，跟你谈恋爱很麻烦，你是个 alpha， 我是个没信息素的 beta， 如果我要跟你在一起，就要把病治好，但是这个病很麻烦，也不一定治得好，就算治好了，你以后可能还是会觉得 omega 更好，所以算了吧。蒋瑶听愣了，你特么就为了这种破理由？尹彻不耐烦的去拧身后的门把手，破理由也是理由，不想就是不想，你别逼我了。蒋瑶的拳头疼得砸上门，我哪里逼你了？我都说了我不在乎你的病，你自己在脑补些什么？连个机会都不给我，凭什么断定我以后会怎样？而且你的病既然能治，你连为我尝试一下的心思都没有吗？如果真的很麻烦，再放弃也不迟啊。尹彻抿了抿唇，你懂个屁。蒋瑶是真的生气了，我是不懂你在想些什么，我只知道如果是我，肯定会为了你试着去治病，肯定会千方百计让你喜欢我。你到底是不是真心喜欢我？空气凝滞，尹彻没有反应，一脸平静。我不知道，随便你怎么想，总之我们还是做朋友吧。如果你不想跟我做朋友了，也行，我无所谓。从表情到语气都是大写的冷酷。张可闻声赶来，在寝室外边敲门。蒋瑶的声音很沉，透过木门显得更闷。在吵架，我要收拾他，一会儿听到什么动静都别过来。随后门从里边上了锁。蒋瑶一把扯过被子罩到他身上。尹彻终于掉马了，暗恋的心思被同桌发现了。蒋瑶一把扯过被子罩到他身上，将他全身严严实实的裹住，只剩下的脑袋露在外面。不答应就别想走。这么生气的状况下，也依然没碰他，而是撑在他上方，注视着他的双眼。说实话，我不敢保证以后会怎么样，未来太长了，谁都说不准。就算我说会永远喜欢你，你也不信吧？我也一样，不知道你会不会一直喜欢我，不知道能和你在一起多久，但只要我们在一起一天，就能谈一天的恋爱。或许谈着谈着，发现一辈子就这么过去了。就算不能，也总比一天恋爱都没谈过强吧，总比一天都没有过强。这句话实在很有诱惑力。奇迹不一定会发生，明天不一定会到来，但如果能和喜欢的人谈一天恋爱，好像也不枉此生。尹彻安静了很久才张口，如果你哪天不喜欢我了，直接告诉我，不能骗我，我不接受任何理由的欺骗。如果我哪天要跟你分手，你不准再追我，你答应这两个条件我就答应你。蒋瑶的眼睛瞬间亮了，你的意思是？激动了一秒，忽然觉得这个条款不对劲。等等，你不会答应我之后立刻跟我提分手吧？然后我就不能追你了？这么一说，真像你会干的事。尹彻想踹他，可惜腿动不了，只能干瞪他。不答应拉倒。蒋瑶低低的笑，身躯压下来几乎抵到他的鼻尖，对着他的耳朵说，答应我会让你舍不得跟我分手的。难疼有。张可在外边踱步了半天，里面怎么突然没了动静？别是打晕了吧？越想越急，决定回寝室搬几个救兵一起去劝架。这时候307的门开了，出来的是尹彻，斜他一眼让他进去给他收尸。张可恍恍惚惚颤颤巍巍地走进去，看见床上歪歪斜斜地躺着个人，脸上蒙着白被子。张可悲痛地喊，你说你干嘛这么不自量力啊，年纪轻轻的就这么走了。蒋瑶抱紧被子，脸埋进去，深吸一口气，别打扰我，忙着呢，我在闻爱情的味道。历尽千辛万苦，这对象总算追到了手。蒋瑶本来算盘打得挺美，他们俩是同桌，又都住宿，做什么都方便。然而他忘了，这是这学期的最后一周，期末考试周，晚自习倒是能见着，可尹彻不愿意跟他去小树林，看他的眼神像看不法分子。历尽千辛万苦，终于把同桌追到手，只是这熟悉的拒绝，熟悉的冷酷是怎么回事？连手都不肯牵，更别说让他留宿了。这恋爱谈了四天，就跟以前的兄弟模式没什么两样。直到第五天所有事考完，蒋瑶陡然意识到要放寒假了。那什么，寒假可以约你出去玩吗？尹彻抿了抿唇，
似乎有点纠结的嗯了一声，表示可以，但是不过夜。太快了，要命，这脑子清不干净了。蒋瑶觉得他家兔崽子应该是那种天然聊，自己不知道自己多会聊。一天蒋瑶执意问他要地址，说是有精心准备的礼物寄给他，他一时心软就给了。收到礼物之前，尹彻把各个价位的回礼想了一遍，直到从快递员手里接过薄薄的一份文件袋时，隐约觉得自己高估了蒋直男。打开文件袋，果不其然，蒋瑶就送了他一张纸，纸上画了两个火柴人，火柴人身上写了名字，手牵着手顶上一个大爱心，纪念我们第一次牵手，没揉成一团扔进垃圾桶已是他最大的仁慈，还好意思要回礼。一直到快到零点，对面都没回信息，他再一次掏出手机看时间，蒋瑶就来了个电话。尹彻有些生气，你对象托我问你，你刚刚干什么去了？是不是抛下他睡着了？蒋瑶声音夹杂着风雨人群的欢呼，我不告诉你，让他出来我当面告诉他。尹彻愣住，反应过来之后飞速套上几件衣服，冲下楼冲出门。马路边上停着辆重型机车，一人戴着头盔套在机车上，支着长腿踏着双马丁皮靴飒爽狂野。尹彻不由自主地走过去，直到那人跟前，忽然回神往后退了步。这时那人将头盔取下，甩了甩头发，刘海修剪到了眉毛以上，从锅盖变成了侧分，露出一张英气不羁的脸，嚣张地冲他挑眉，退什么，几天没见不认得你男朋友了？蒋瑶语气太狂，狂得他一时不知从哪对起，只能问你怎么来了。蒋瑶放下头盔，你这反应让我好没成就感啊，我从东城飙到西城就为了跟你跨年，你不应该是啊。亲爱的，我好感动，正在想你，你就出现了，爱死你了。这样吗？尹彻依旧冷漠，你觉得可能吗？蒋瑶笑了笑，我也觉得不太可能，这不是想逗你玩。话没说完，垂在身侧的手背被碰了下，是很感动，也很想你。历尽千辛万苦，终于把同桌追到手，蒋瑶没忍住，扣住了他的手腕，无惧旁人的眼光，眼中只有彼此，收紧了手臂，抱了四五秒，感觉怀中人的身体渐渐变得有些僵硬，才松开了手。对不起，没经过你同意，难受吗？尹彻的脸色有点白，耳朵却很红，眼睛没看他，表示还好。蒋瑶做事张开双臂，那就再抱一下。尹彻往后退了小半步，说一天一次，他还适应不了这么亲密的接触。蒋瑶勾着笑，怎么回事啊，兔崽子，每天都要我过来抱抱你，这么粘人啊，好好一个 Alpha 偏偏长了张嘴。蒋瑶拍了拍身后的重机车，行，反正有作案工具，每天晚上来回一趟也就两小时的事，为了男朋友早日投怀送抱，值。尹彻无语，谁要你天天来，别瞎折腾。又岔开话题问谁的车，你有证吗？蒋瑶让开道给他展示车的全貌，我爸送我的生日礼物，证当然有，否则这会儿咱们就是局子里见了。酷不酷？想不想做？男生对这种硬核机械大多没什么抵抗力，尹彻很坦诚地说下。他以为蒋瑶这就要带他去兜一圈了，结果蒋瑶笑了笑说，改天，今天太晚了，有点危险，我一个人胆子大好把控，再个人就不行了，何况还是在我的宝贝，而且今天冷容易着凉。尹彻看着他低垂的睫毛，认真的神色，忽然觉得很庆幸，幸好答应了，这样的恋爱哪怕只谈一天也已经值了。蒋瑶扯住他的衣袖问，真的只能一天一次吗？我现在好想抱你，预知明天的可以吗？倒计时结束的那一秒，他嘘嘘地拢着怀里人附到耳边，新年快乐，我第一句是对你说的。三个星期的寒假转瞬即逝，张可是第一个发现蒋瑶的，瞪大眼举着教室窗外，外面好好好，他帅一男的，不光是他，一般其他同学和走廊上路过的学生都看见了，瞬间引发轰动。他越看越觉得不对劲，这脸这身高怎么有点熟悉？那人从一般前门走到后门，像有顶聚光灯打在他身上，一路备受瞩目。只有尹彻一个人淡定如常，一般同学一整天都不得安宁。课间被其他班的学生像参观动物园似的围观，晚自习结束，他被蒋瑶拽进了隔壁宿舍要抱抱。蒋瑶接触颜值封印后，惹得学校好一阵热闹，尹彻打翻醋坛子，蒋瑶把他拽进了隔壁宿舍要抱抱。尹彻拳打脚踢依旧躲不过，刚洗完澡吹干的蓬松头发被揉得一团糟，处处翘起像炸毛了一样，怒目回瞪，脸色微红，多半是气的。蒋瑶跟他闹了半天才松手，顺便替他捋平了翘起的头发。对了，有件事我要声明，你男朋友虽然惹来了一些小小的关注，但我保证心里只有你。尹彻顿住挑眉，心里，你不打算公开我们的关系？又是道送命题。蒋瑶坦白，你怎么这么敏锐？暂时不打算说，怕给你惹麻烦。东城那些看我不爽的人知道我在一中了，说不定会来找我的麻烦，要是他们知道你是我对象，肯定也会来骚扰你，就像上次潘辉挟持白雨薇一样，打不过我就挑我身边的人下手。尹彻不满，那又怎样，他们也未必打得过我。蒋瑶笑了，我知道你厉害，但还是不行，你就专心治病，其他的我来解决，等事情平息了再告诉大家好吗？尹彻毫不犹豫地答应了。蒋瑶反而不安了，怎么突然这么听话，
你不怕我骗你吗？万一我是为了方便劈腿才不想公开呢？尹彻声清淡坚定，你不会的，你答应过我不会骗我的，我相信你，无条件的，百分百的信任。蒋瑶又忍不住了，伸出手拽过他按进自己怀里。兔崽子，你是不是特别喜欢我？ Alpha 的靠近令尹彻不由自主的僵硬，耳朵里又开始嗡嗡作响，脑子里也很乱，但他没躲开，也没回答。这个问题太傻了，他们俩都知道答案。体育课自由活动时间，今天来篮球场围观的学生格外多，不光看打篮球的影子，还看坐在篮球场边上的两位帅哥。蒋瑶没上场跟他同桌聊天，正说得好好的，忽然一个球从场上飞速砸来，直冲他的脸。蒋瑶偏头，篮球砸在了身后的铁丝网上。尹泽站在不远处的篮球架下，望着这边，没砸中你可惜了。蒋瑶捡起球随手扔回去，不管你是想挑衅还是怎么的，不约，我跟你哥正聊得开心呢。尹泽挑衅地望向他，打个球而已，你不会怂了吧？蒋瑶歪过身子，请示一下这位哥哥，我可以念你的臭弟弟吗？尹彻说别伤他自尊。蒋瑶笑了，这有点考验演技，是不是该给我报仇？请示一下这位哥哥，我可以念你的臭弟弟吗？尹彻说别伤他自尊。蒋瑶笑了，这有点考验演技，是不是该给我报仇？尹彻问你要什么？蒋瑶凑到他耳边低声说了句悄悄话，被尹彻无情拒绝。尹泽看他俩旁若无人的讲悄悄话，磨了磨后槽牙，我数到三，你要是不敢上场就代表你怂。蒋瑶不依不饶，你不答应我就去念你弟了呀，保证让他留下心理阴影，此生不想再打篮球。尹泽已经开始倒数，尹彻无奈只好答应下来。观众席瞬间沸腾了，老牌校草挑衅新晋校草，这个热闹怎么能不凑？一对一比赛，谁先进五个球就赢。口哨一响，蒋瑶瞬间爆发，飓风般冲向前方。尹泽原本在运球，正要冲刺，愣了下，手里的球就没了。下一秒，身后传来篮球入框落地的声音，三分命中一气呵成，漂亮利落的没有一丝破绽。随后拍拍尹泽的肩，一比零而已，别灰心，你实力还是不错的，弟弟。尹泽甩开他的手，比赛继续进行。尹泽提高了警惕，不敢再轻敌，运球突破防守，投出三个球，一个被盖掉，两个进了。两人旗鼓相当来到了赛点，双方拉拉队都拼了命的喊加油，最后个球在空中划了一道优美的抛物线，稳稳入框。尹泽输得不算难看，这时体育老师吹响了哨子，让同学们去集合。蒋瑶跟在同学们后边，慢悠悠地走向集合地点。我演的还行吗？人生第一次打假球真难，别忘了我们的约定。尹彻有些心不在焉，问你真的不会乱来？蒋瑶笑了笑，保证不会，才怪。晚上他拉到尹彻来寝室来过夜，信誓旦旦地说绝对不会乱来，但是抵挡不了触手可得的诱惑，违背了承诺。其实他什么也没做，连碰都没碰一下近在咫尺的小男友。单人床太窄，为了给尹彻留出舒适的睡觉空间，他一直蜷缩在床边，直到凌晨才睡着。一大早韩梦约蒋瑶一起晨跑，门敲了两下没人应，试着拧了下门把手，发现没锁。反正都是 Alpha， 没什么好避讳的，他直接打开门大步走了进去。狭窄的宿舍单人床上躺了两个人，惊醒的蒋瑶手忙脚乱地扯过被子盖住身旁的人，低吼，你特么不会敲门吗？韩梦傻眼，你了半天没蹦出下个字来，这画面太刺激了，他幼小纯洁的心灵难以承受。传下去，一中的两位校霸是真的，他们在一起了。韩梦傻眼，你了半天没蹦出下个字来，这画面太刺激了，他幼小纯洁的心灵难以承受。蒋瑶身旁的被子隆起，那人估计是觉得喘不过气，一挥手把蒙在脸上的被子扯了下来。韩梦看清人后 CPU 都干烧了，你们为什么睡一起？蒋瑶信口胡诌，昨晚我们一起探讨作业，做到很晚，彻彻就说想在我这儿过夜。尹彻无情揭穿，说自己没说。蒋瑶挠了挠头，好吧，我睡糊涂记错了，是我死皮赖脸求彻彻让我在这儿过夜，增进我们之间的兄弟友谊。韩梦扶着额头深吸一口气，你当我傻吗？你这寝室乱得跟猪窝似的，彻哥会愿意留在这儿过夜？你俩到底是做作业做到很晚，还是做其他事做到很晚？蒋瑶拍地而起，你这人思想怎么这么下流，满口做做做，能不能纯洁点？我们彻彻还没成年呢，彻彻别听他的。韩梦无语，我最后问一句，你俩到底什么关系？两人同时回答，蒋瑶说好兄弟，尹彻说男朋友。蒋瑶难以置信，不是说好了先瞒着吗？你就这么说了，万一他说出去怎么办？尹彻表示他要是敢，我们俩还怕干不掉他吗？韩梦想骂狗男男，又不敢骂，只能愤慨，谁知道你们俩会在一起？这种刷新三观的事我说出去也没人会信好吗？今天的社团课，尹彻说要带他去看望那位休学住院的社长。蒋瑶上了一学期的社团课，还没见过社长，也挺好奇，随口问他得了什么病。尹彻低垂着眼，先天性腺体萎缩，信息素缺失，和我很像，我们是一个主治医生。蒋瑶忽然想起，这样对他来说应该影响更大吧，毕竟是 Omega， 没有信息素，也就是没有发热期，和 Beta 有什么区别？甚至连 Beta 都不如，
这话太残忍了，蒋瑶没说出口，又意识到一个很不对劲的地方。先天性的毛病为什么现在才住院？而且没有信息素好像也不影响他正常生活呀，为什么要休学治疗？尹彻停下了脚步，脸上没有任何表情。发热期还没到来之前确实不会怎么样，可是所有 Omega 都会经历发热期，这是生理构造决定的。发热期就像一头饥饿的野兽，需要吞食足够多的 Alpha 信息素才能满足，自己本身没有信息素就无法与 Alpha 信息素交融，所以当一个 Omega 的发热期到来却没有 Alpha 信息素供养这头野兽，你知道会怎么样吗？信息素缺失的 Omega 会在发热期过后内脏器官迅速衰竭，必死无疑。信息素缺失的 Omega 会在发热期过后内脏器官迅速衰竭，必死无疑。蒋瑶脑子里嗡的一声，猛得很彻底。不可能吧，不是还有抑制剂吗？抑制剂可以延后发情期啊。没用，抑制剂压制的其实是信息素，延后的也是信息素的爆发。没有信息素怎么延后？蒋瑶突然产生一股异常强烈的不祥预感，一把抓住尹彻的胳膊，那你的病一样吗？尹彻没吭声，眼里毫无情绪波动，像一潭死水。蒋瑶被他看得快崩溃了，才听他说不一样。悬在天上的心重重砸下来。啊对，你是 Beta 没有发热期，我在想什么？他不甘心地问。那你的病肯定有办法治好的吧？尹彻说先天性的，国内外都没有治愈病例，不过有自愈的病例，只要有腺体信息素其实是存在的，只是通道没有打开而已。如果有信息素契合的 Alpha 在发热期间给他强烈的刺激，或许能帮助他打开信息素通道。医生评估成功率在 80% 左右。蒋瑶闻言大大松了口气，你早说呀，吓死我了，以为是什么绝症呢？尹彻的声音低下去，近乎呢喃，先天性的信息素缺失症比较容易治疗，只需要 Alpha 的刺激就行，如果是后天的就很复杂了，成功率也很低。蒋瑶和他双手合十，表示今天开始祈福，保佑他平平安安。尹彻翘起嘴角没说话，日子平静如水般流过去。很快就到了春游，大巴车空间宽敞，位子多，还空了几个座位。蒋瑶见旁边的座位没人，便把背包和零食扔了过去，挺想接着把某只小兔崽子抱到腿上揣在怀里。尹彻没注意到旁边居心叵测的目光，早上起得有点早，现在犯困，蒋瑶便将他带向自己，让他的脑袋靠在了自己肩上，转头就看到窗外气得跳脚的尹泽。蒋瑶的故意挑衅的捏尹彻柔软的耳垂，抬眼望向对面，勾唇笑了笑。正沉浸在快乐之中，耳边猝不及防地传来一道阴沉的声音，拿开。他立刻收回手，拿了个糖递到尹彻嘴边。尹彻扭头表示不吃，结果蒋瑶的手指往里一推，直接把糖塞进了他嘴里，指腹碰到了他的嘴唇，温度转瞬即逝。尹彻愣住了，蒋瑶收回手用碰过他嘴唇的手指，蒋瑶碰了碰自己的嘴唇，似笑非笑地看他。 Alpha 的狼子野心昭然若揭。蒋瑶碰了碰自己的嘴唇，似笑非笑地看他。 Alpha 的狼子野心昭然若揭。尹彻往后退，被贴到窗上，戒备地盯着他，像只正被野兽威胁竭力维持镇定的小动物。蒋瑶也觉得自己心思表现得太露骨了，抱歉，没经过你同意。捏他耳朵，碰他嘴唇，蒋瑶最近似乎越来越放肆大胆了。尹彻呼吸不太稳，说没耐心等就算了，找其他人吧。蒋瑶一愣，什么叫找其他人？找能让你随便碰的人，找有信息素的人，找喜欢小孩的人，找可以满足你一切需要的人。别找我。他忽然意识到自己确实没准备好，心理治疗根本没起到任何作用，脑子里全是退缩的念头。反正也不一定治得好，反正蒋瑶也不一定有耐心的，为什么要治？蒋瑶皱眉，你什么意思？如果你不喜欢我这样，那我道歉，你怎么批评教训我都行，但你为什么要说这种话？当我跟你随便玩玩吗？尹彻脑子里很乱，一些画面挥之不去，心里也烦，让他别跟自己说话。蒋瑶张了张嘴，最终把话咽了回去。糖差不多吃完的时候，大巴开到了目的地，大家开始组队去玩。尹彻和蒋瑶站在原地没动，好几个组邀请他们都摇头拒绝了，两个人并排站着一脸冷酷，谁也不搭理谁。其余几个人交换了一个眼神，很快就发现这两人好像吵架了。尹彻坐着帮同学们看包，旁边几个背包都鼓鼓囊囊的装满了零食，只有他的背包很空。因为出发前蒋瑶把他包里所有东西都拿了过去，并表示有你男朋友在，你什么都不用拿。蒋瑶有时候挺坏的，故意让他依靠，故意让他离不开，头看着地面发呆，确实离不开了，有没有准备好都无所谓了。他一点也不想离开蒋瑶。这时有人扔了块巧克力过来，他一愣，转头发现蒋瑶坐在另一头，拉开了背包问他还想吃什么。尹彻说了句不用，想问你怎么出来的，不玩了吗？又觉得多余，肯定是为了他出来的。还没想到另一个话题，陈莹莹他们就下来了，接着要去鬼屋。陈莹莹打头阵，张可和杨逸乐互相挽着手跟在后边，蒋瑶和尹彻走在最后，前面的三个人很快被吓得跑没了影。蒋瑶站在原地等着，随口说别乱动，当心绊倒。空气里静悄悄的，没人回答。尹彻刚才明明就站在他身后几步远的地方，现在却完全没了声息。
想要试探着喊你在吗？再就说句话。这时一只手忽然握住了他的手臂，那只手僵硬却坚定地缓缓往下，直到触及他的手掌，五指一点点插入他的指尖，与他十指相扣，牢牢握紧，肌肤相贴，心尖跳动。黑暗里响起尹彻不太冷静的声音：对不起。别生气，哥。蒋瑶本来就没生气，是他自己有错在先，未经允许碰了不该碰的地方，挨骂也是活该，顶多心里有点难受，觉得兔崽子话说得太过了，再怎么样也不该让他去找别人。但此刻尹彻主动牵了他的手，他瞬间一点脾气都没有了。他们俩还没牵过手，心脏砰砰乱跳。蒋瑶凭着感觉用力一拽，搂住他的腰问：难受吗？尹彻又握紧了些，脑袋埋在他颈窝，声音闷闷的：没事，再牵会儿。黑暗中其他感官的敏感度都被放大，回荡在耳边的声音，喷洒在脖子处的呼吸，传递于手心间的温度，青涩懵懂，无限悸动。蒋瑶从没想过牵个手也这么折磨人，他快忍不住了，又想得寸进尺了，又要挨骂了，便让他放开吧。尹彻却没理解他的心情，抬起另一只手第一次回抱住他：你不生气了我就放开。声音轻轻的，有点撒娇的意味。蒋瑶快乐的要升天了，他很想继续装下去，但尹彻的手颤得越来越明显，像在强迫自己触碰他。他于心不忍，自觉松开了手，表示自己没生气，你别勉强。尹彻问：那算和好了吗？蒋瑶说：嗯，和好了。尹彻松了口气，黑暗中另外一道声音也松了口气。蒋瑶搂紧瞬间贴近自己的小兔子，沉声喝道：谁？别装神弄鬼的，出来。离他们两三步的地方，一个披头散发的 NPC 无奈道：两位小弟弟，这是鬼屋，我不装神弄鬼我还能干嘛呀？听你俩磨叽半天，急死我了，大气都不敢出。和好了就行，以后少吵架，多包容对方，这样的恋爱才能长久。陈英英几个在出口等了半天，疑惑他们怎么还没出来啊？别是吓晕在里面了吧？张可表示：怎么可能，彻哥吓晕鬼还差不多。又等了十来分钟，才看到那两位才慢慢走出来，肩并肩的。蒋瑶还伸了个懒腰，终于出来了，里面好黑啊，还好有彻彻陪着我。李欣，其余三人震惊的对视一眼，这就和好了？里面发生了什么？兔崽子太会撩拨人了，蒋瑶快受不了了。晚上的时候，外狂风大作，阳台外夜空骤亮，一道闪电划破天际，尹彻明显抖了抖。蒋瑶心里暗笑，张开双臂和他要今天份的抱抱。尹彻迟疑着要不要投怀送抱，感觉有点丢脸。这时又一道闪电劈下，蒋瑶赶紧顺势把下降的兔崽子搂进怀里，发现这兔崽子的腰好细，比自己窄了一圈，问他最近是不是吃的少啊，怎么感觉瘦了。尹彻说自己因为运动勾成了肌肉显瘦。蒋瑶扑哧一笑：肌肉哪呢，衣服撩起来给我看看。说着又抓住自己的睡衣，边问：那你要不要看我的，喊声哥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猛。尹彻推开他往后退了两步，靠着书桌眯起眼说了声：好啊哥。蒋瑶愣住，咽了口唾沫，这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还以为你会说滚然后把我踹出去。尹彻翘起唇，本来是这么打算的，但我改变主意了，我喊完了该你履行承诺了。蒋瑶闻言神色变得不太自然：你真要看了？你不是有 Alpha 应激症吗？我怕你难受。尹彻发现了，蒋瑶纯属口嗨型选手，实战经验几乎为零，在这种事上比他还容易害羞，不知是遗传还是别的什么原因，让人很想捉弄一下。于是跟他说不碰就没事。蒋瑶无路可退，抓了抓头发，随后慢慢的掀起睡衣，第一块腹肌映入眼帘的时候，尹彻突然意识到自己其实也不是那么游刃有余，又让他放下，气氛陷入微妙的宁静，两个人面对面站着，很默契的没有对视，总觉得这时候对视会发生些不可控的事。蒋瑶缓过了那阵冲动，轻咳：彻彻，这次期中考你要不要好好考一次，你以前都没拿出实力吧，我早就看出来了，太明显了，我考的一般是因为之前不想引人注意，被仇家找上门，你呢？尹彻斟酌片刻说：和你一样，考太好太差都容易被注意，所以取平均分。蒋瑶双臂一撑，把他困在书桌前：我觉得你没那么孤僻，不然你为什么愿意帮杨一乐抓流氓，你这叫口是心非。尹彻注视他的双眼说：因为你来了，以前这么想，现在不一样了。蒋瑶顿时失语，他找不到合适的形容词，刚压下去的那股冲动又喷发出来，心里滚烫，兔崽子太会撩拨人了。蒋瑶被兔崽子撩人不自知的动作整个受不了，后退。尹彻思考着让他这次好好考，表示先进步50名左右吧。蒋瑶脑子里全是些乱七八糟的，根本没仔细听也没认真答。于是尹彻以为他也打算循序渐进，先进步几十名，以免引起老师同学的怀疑，没想到他出手就是王炸。成绩出来时，张可冲进教室大喊：年级第一在我们班。的时候尹彻以为是杨逸乐，于是当张可喊出年级第一是谁后，除了来自四面八方的震惊目光之外，蒋瑶还感受到一股强烈的视线从旁边射来，转头一看，他同桌的眼神仿佛在看一个大叛徒大骗子。于是尹彻的桌上又多出了一座纸团小山，尹彻一个字都没看懂，但他选择了原谅，字写成这副鸟样
能拿第一实在不容易。他也懒得骂了，祝贺你年级第一，祝贺你一中校草。蒋瑶笑了，我怎么感觉你语气酸溜溜的吃醋啊？尹彻表示看你太招摇了，提个醒，别太飘，当心你的仇家找上你。蒋瑶无所谓的笑笑，已经找上了。赵成刚跟我说，他听到了消息，潘辉和东城几个一直看我不爽的人联手了，打算趁下星期放学的时候进学校堵我。尹彻顿了顿，要帮手说一声，早点解决，早点清静，也不用藏着掖着了。蒋瑶听出了点话外音，这么想和我公开啊？尹彻反问，你不想吗？蒋瑶低笑，我当然想，只不过觉得你也这么想挺意外的。都说 Alpha 占有欲强，我家兔崽子原来也不弱呀。如果你的病能在生日前治好，到时候礼物就送你一瓶哥的信息素，想我的时候随时可以问。尹彻说，呵呵，那我选择气疗也不一定能治好，已经一个月了还没效果，你的信息素可能要浪费了。浪费就浪费呗，反正不给你我也不会给别人。随后忽然下定了决心，又说，如果治不好我就去打永久抑制剂，有种 Alpha 的抑制剂可以隐藏 Alpha 信息素，只要我想能维持一辈子，我爹以前就用过，所以你放心，治不好也没事，大不了你男朋友陪你一起当 beta。 尹彻正住，刚想说什么，后面就传来弟弟的呵斥，你们在干什么，要不要脸。蒋瑶挥挥手表示哥哥们之间的事弟弟别插嘴，你还小不懂的。尹彻不知道为什么蒋瑶每次都能精准的戳中尹泽的怒点，都要怀疑他俩天生八字相克了。于是尹泽撂下话，让他晚自习下课小树林见。尹彻怀疑他俩天生八字相克，头疼，你干嘛招惹他，不准揍他。蒋瑶让他放心，哪敢真揍，他可是我小舅子。尹彻反应了半秒又踹他，谁是你小舅子。很快到了晚自习下课，蒋瑶和尹彻牵着手慢慢往小树林走，相当有成就感，也有点飘。你现在好像不太排斥牵手了，是不是可以进行下一步了？尹彻提醒他，自己还没成年呢。蒋瑶愣了愣，紧接着手心开始冒汗，解释自己说的不是那一步，以后等你过了生日，等你能接受了，我们再进行那一步。尹彻感觉自己像握了一个火炉，热度从手心蔓延到心底，目睹这画面的尹泽要炸了，你俩故意秀给我看。尹彻立刻甩开蒋瑶的手解释，尹泽冷笑，别解释了，我早就看出来你喜欢他，现在如愿以偿了，高兴了，帮着你男朋友来教训你弟弟了。尹彻还没解释，蒋瑶先问，你早就看出来了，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不然我能早点追到你哥，我是你命中注定的哥夫弟弟。尹泽眼里都快喷出火了，你俩真是绝配，一个虚伪一个自恋。蒋瑶脸色一沉，捋起袖子就要揍他，尹彻拉住他，你干什么，白天怎么答应我的，你敢动他一下试试。蒋瑶的气势瞬间弱了下去，很委屈，你凶我，我懂了，男朋友和你弟掉河里，你一定先救你弟。尹彻有点无语，你不是会游泳吗？蒋瑶闻言瞪大眼，震惊的往后倒退两步，你连救都不想救我。尹彻想说你戏别这么多，现在不是开玩笑的时候。突然他对面的两个人脸色骤变，背后冷不防的伸出只手勒住了他的脖子。小树林里走出来四五道人影，原来这才是你对象啊，蒋瑶，真是巧了，本来想先去你教室，结果你自己送上门来了，缘分天注定啊。蒋瑶借着路灯看清，看了来人是潘辉。尹彻看不见身后人的模样，但能感觉到对方比自己高，力气很大，出手很快，应该是个 Alpha。 那人冷侧侧的笑，你藏得够好的，大半年过去才打听到你的消息，都转学了还管着东城。尹泽争风吃醋，和蒋瑶约架，结果导致哥哥被人抓了。尹泽盯着那人问，你们谁呀、啊？跟他有仇就找他，抓我哥干什么？潘辉不以为然，不好意思，这位弟弟，借用你哥一会儿，我刚听见你好像也看他不顺眼，不如先帮我们对付他，你这新对象长得倒是好看，哪天玩腻了我不介意接盘。尹泽和蒋瑶直接炸了，信息素瞬间爆发，如巨浪般迅速奔涌至面前，沉入深海般的窒息感，连尹泽都变了脸色。就在他们准备动手的时候，潘辉小腿突然传来一阵剧痛，身体瞬间失去平衡，天旋地转，轰然倒地。那人摔得一脸土，难以置信，尹彻又踹了他五六脚。接盘你配吗？潘辉吃了满嘴的土和草大喊，你们愣着干嘛，动手啊。其余几人这才回神，统统捋起袖子抄起家伙冲过去，几人乱作一团。潘辉拿出电力棒想要搞偷袭，电光石火之间，蒋瑶爆了信息素，潘辉腿一软，瞬间被夺去了战斗力，跌跌撞撞的往前冲，离尹彻只剩一步。蒋瑶大喊跑啊，然而尹彻像是被抽走了意识，又或者像是害怕到了极点，僵硬的站着一动不动。尹泽神情有些迷茫，不懂蒋瑶为什么这么紧张，也不懂他哥为什么不动手。蒋瑶没来得及赶到，眼睁睁地看着潘辉撞到了尹彻，连同那根电击棒一起。尹彻根本没反抗，身形一颤，颓然倒下。昏迷前隐约看见两道人影焦急地冲向自己，一道人影先到接住了他，手臂有力怀抱安心，他彻底合上了眼。醒来时，周围熟悉的乱糟糟摆设显示，他正躺在蒋瑶寝室的床上，可床边的人却不是蒋瑶。尹泽起身，
你醒了呀，那我回去了。尹彻叫住他，问蒋瑶呢？尹泽又有冒火的趋势，一睁眼就问他，当我是空气吗？你们才认识大半年，你就把什么都告诉他了，病也告诉他，怕电也告诉他，我都不知道你怕电，为什么不告诉我？你亲弟还不如这个外人推心置腹是吧？尹彻抵着额头，让他以后再说这个行吗？尹泽转身朝门口走，以后以后，每次都是以后，我看你到死都不会告诉我。你知道为什么我不把你当哥吗？ 因为你也没把我当成弟弟过。尹彻怔了怔，门框的一声关上，在空荡荡的寝室留下长长的回音。尹泽往楼下自己的宿舍走，好巧不巧，偏偏还在半路遇到他最烦的人。他忍无可忍，只向楼梯口让人跟过来。他想确认蒋瑶对哥哥是不是认真的。蒋瑶了然表示：“你哥有病，是个背他不准人碰脾气还差，这些我都知道。还有别试图甩100万在我脸上让我离开你哥，我不缺钱。”尹泽低骂：“你才有病，我哥他没病。” 蒋瑶不以为然：“弟弟，我理解你对你哥病态傲娇的依恋，但是呢，有病不是什么丢脸的事，要勇敢面对才能治好。”这天简直聊不下去了。尹泽竭力按捺着火，说了没病就是没病，他又不是生病才没信息素的。蒋瑶声音沉了：“你说什么？那他是怎么变成现在这样的？”尹泽有点得意，仿佛扳回了一局。原来他没跟你说这个。蒋瑶没心情跟他计较这些，他皱着眉酝酿了半天才慢慢说：“我和我哥小时候被绑架过，他爸有名的大律师。” 早些年接了一桩强奸案，被告人是一位富商的儿子，把一个在夜店当服务生的贝特玩得不成人样。事后那个贝特自杀了。本来没打算接这桩案子，但是贝特的父母跪在办公室门口哀求，就算倾家荡产也要打赢这场官司。但有时候伸张正义并没有那么简单，涉及很多利益关系。正巧那天两个儿子来找爸爸看见了这一幕，尹彻突然说：“爸爸，你为什么不帮他们？你不是英雄吗？”就因为大儿子这句话，他接下了这桩案子。 官司打得很吃力，好在历尽艰辛，终于胜诉。富商儿子被判了死刑，一切看似都很圆满。直到胜诉那年夏天，尹家一家人去海边玩，两个儿子被绑架。尹泽捂着额头回忆那段遥远而沉重的往事。那帮劫匪把我们带到了一个废弃工厂，就去给我爸妈打电话了。我哥找到了后门，拿石头砸门，砸得手上都是血，终于把门砸开了，带我跑了出去。但那些人很快发现我们跑了，立刻追上来。 当时有个树丛可以藏身，明明可以藏两个人，他却赶我走，让我继续往前跑，让我当诱饵，他好躲过一劫。我以前有多崇拜他，那一刻就有多绝望。我最喜欢的哥哥，原来是那么自私的一个人。蒋瑶终于知道自家老婆不是贝塔，是欧美的了。他听着尹彻讲述小时候被绑架的事情，但他的关注点不在这里。忙问然后呢？你说了半天还是没说到重点，你哥怎么失去信息素的？尹泽收拾好情绪，淡淡说：“最后那伙人没追上来，我跑到了安全的地方。” 我哥藏身的树丛却被搜到了，他被抓了回去。还好我爸妈及时报警，警察两三天就破了案。我哥被关了几天没饭吃，身体太虚弱也留下了心理阴影，休学调养了一年才恢复过来。但因为受了惊吓，从此信息素就没了。尹泽站起来拍拍裤子，好了，关于我哥的事，我该说的不该说的都告诉你了。他看着友情友谊，其实伪善的很，你要是不能接受，趁早离开他，别以后嫌这嫌那的找借口分手。蒋瑶坐着没动，不知道在想什么，忽然问：“你没被关在一起？” 你怎么知道他没饭吃？尹泽说：“我爸妈告诉我的呀。”蒋瑶又说：“我猜你哥也是这么告诉你的，对不对？”尹泽皱眉：“你这话什么意思？”蒋瑶什么都懂了。为什么兔崽子怕电？为什么抗拒 Alpha 的触碰？为什么脖子上被烫伤？为什么背的信息素缺失症明明不是不治之症？尹家这么有钱有人脉，却到现在都没治好。为什么明明喜欢他却要拒绝他？因为不得不拒绝他。这么显而易见的事，他们第一次见面他就猜测过的事，居然一直都没发现。 蒋瑶深深的吸了一口气，我问你，你哥小时候怕电吗？你哥这里有块疤，你知道吗？尹泽迟疑说不知道。蒋瑶冷笑，眼里的灰透出来，像刀锋向利刃。弟弟，你真的是个傻子吧？我最后问你一句，你知道你哥是一个欧美的吗？寝室里，尹彻醒来就睡不着了，躺在床上出神。尹泽刚才走之前那句话说的不是没道理，他这些年确实没有与他推心置腹过，被讨厌也是理所应当。但万一没治好，失去一个讨厌的哥哥。 总比失去一个喜欢的哥哥强。等以后再好好谈谈吧。现在他还没缓过劲儿来，更想见另一个人。他盯着蒋瑶的外套，确定外边走廊没脚步声后，抓过外套，敛埋进去，深深的吸气。除了淡淡的洗衣皂味，闻不到其他任何味道。治疗了一个多月，还是一点成效都没有。这时，门外传来了脚步声，他又立刻把外套塞回角落。尹彻被绑架经历的事情，最终还是被蒋瑶知道了。 他装作不知情，问尹彻有没有事。你刚刚吓死我了，躲都不知道躲。尹彻下床表示自己没事了。蒋瑶拉下拉链，正要脱外套，忽然龇牙咧嘴扶住腰。刚才接你的时候不小心被他们偷袭了一棍子，有点疼。尹彻去拉他衣服，想要检查，蒋瑶却按住他手，没事，估计就一点淤青而已。
我明天去趟医院检查一下，你留下帮我跟老吴请假。”尹彻有些疑惑，但也没多想。蒋瑶第二天一早就去医院，找了尹彻的主治医生，表明身份，并询问尹彻的情况。冯医生一愣，神色为难。蒋瑶试探说：“其实您不说，我也大概了解了。他以前被绑架，遭遇了一些事，因此失去了 Omega 信息素，对吗？”冯医生脸上惊讶的神色证明他猜的没错，一颗心迅速下沉。他怕自己猜错，更怕自己猜对。 我来之前查过了，后天丧失信息素的 Omega 几乎不可能治好，治不好就活不过19岁，是真的吗？冯医生沉默片刻，叹气，是真的。蒋瑶眼前一暗，半天没缓过劲来，哭出的气都在抖。可如果是真的话，为什么他爸妈一点都不紧张？难道他们不知道？确实不知道，病人有人权保护，可以选择不告知监护人病情，所以他的父母一直以为只是这辈子只能当个普普通通的备胎而已。 不过现在已经有治愈病例了，尹彻他也很配合治疗，未必不能出现奇迹。蒋瑶出乎意料的特别冷静，那个病例的报道我也看了，通过情景重现刺激信息素是吗？冯医生沉默不语，一切昭然若揭，还能怎么治疗情景重现？顾名思义，把过去经受过的折磨再重新经历一遍。兔崽子本来不想治的，宁可拒绝他，宁可不活了，也不想再经历一遍。 冯医生叹气，治这个病需要身体和心理两方面的治疗，虽然他的腺体和生殖腔已经通过手术恢复了，但心理上，蒋瑶怔住，忽然觉得头皮发麻。什么手术？不是电击导致的吗？为什么腺体和生殖腔要做手术？他脑子里的神经都开始颤抖，抓住椅子扶手，几乎喘不过气。他以为自己已经知道了全部，原来只是冰山一角。最可怕的部分比他猜测的还可怕。冯医生跳过了这茬，既然他没说，那我也不方便透露了。 从抽屉里拿出一份资料，正想说突然灵光一现，想起蒋瑶说尹彻是为了他才来治病，突然激动从办公桌后站起来，大步走向他。尹彻这个病，只有你能治。